欢迎各位光临小卖部深夜电台。后码啥意思？哎呦天哪，就不要把人家名字念出来是吧？不要暴露人家的 ID， 我没看到 ID 啊。没问题，来了啊。蛋总，我的爱情故事说出来你可能不信，我自己也不信，简直荒诞至极。我有个前男友，我认识他的时候他30，我23，可能是年龄差，阅历比我多。我当时觉得我毛躁的心见到他的时候好像被抚平了，那个时候很上头，我们俩就谈恋爱，聊宇宙，聊哲学，聊生死，做了很多浪漫的事情。我其实不想赘述这里，但是为了衬托结尾的荒唐，不得不在前面铺垫。差不多3年前我们分手了啊，原则问题。分手后我伤心了很久，他也很后悔。这3年我说实话都没有放下这个人。就在上个月，他主动联系我了，他说要出国工作了，可能一辈子都见不到了，就想见我一面，我就见了。我真后悔啊，他自己说的，我真后悔啊。我见了以后他就说一直都很爱我之类的。我们就在他临走前1个礼拜暧昧了几天。他出国以后我们也每天联系。本来这是一个平常无聊前任诈尸的故事，但是你知道发生什么了吗？你知道发生什么吗？你们知道发生了什么吗？他今年33，我一直被他成熟吸引的前夫哥，他在国外喝大了，然后他在地铁上尿裤子了。不是爱情故事吗？怎么变1818社会新闻了呀？这什么结尾啊？他在地铁上尿裤子了，朋友们，我惊了，为什么会这样？就是他尿了，他33岁了，在公共场所，那一刻我彻底绝望了，啥都没有让我放下，包括当初的原则问题。结果这个事情让我彻底这辈子再也不想见到这个人，太离谱了，我疯了。这个绝对是真的，朋友们，谁没事编得出这种没有意义的荒唐的事儿？唉，怎么办呢？怎么办？你就如果那个前夫哥33岁的那个成熟稳重的前夫哥，你在看直播的话，你应该也知道说的是你吧？因为毕竟这1年喝大了在地铁上尿裤子的人也不多。你该怎么办？兄弟，我就不多说了啊。喝多了吃个番茄醒醒酒，再坐地铁，哎，这不是开玩笑的，这个冰冰凉凉那种感觉，喝晕晕的，你吃一个刺激一下，醒一醒，然后呢补充一点水分，让自己醒一醒，再去坐地铁，你就不至于尿车上了。多尴尬！33、23、13也尴尬呀，3岁好点吧，3岁以后逢3都尴尬呀。吃番茄啊，吃番茄醒醒酒。平时爱喝酒的朋友，喝多了以后吃一个冰冰的番茄醒醒酒，再出去坐车啥的，注意安全啊！难怪蛋会爱吃，我这么爱喝酒是不是？哎呀，呸，可不能立这种 flag， 呸！再来一个，这第一个故事貌似跟爱情有关系，没啥关系，挺好。他就绝望了，他就对这个一直被成熟稳重的这个人吸引的这个人，发现他也不才是成熟稳重。来下一个，李大你好，我是一个大4学生，2年里我一直同时交往2个男朋友。这个开头，哎呀，这开头都应该插播广告啊！想要继续听下去的朋友们，记得来买点这个咖啡豆啊，买点咖啡豆精神。我们把这个故事继续给大家讲完，好吧？这咖啡豆还是很好的，这个咖啡豆在我们这个小卖部也卖了1000多单了啊！大家如果嫌麻烦的话呢，也是可以把它磨成粉，好吧？
他让他就是可以给你磨成粉的啊，好吧？接着念了啊。一旦你好，我是一个大四学生，2年里我一直同时交往2个男朋友，一个本地，一个外地。关键是他这个，他打了2个括号太绝了。他说一个本地大，一个外地小。他还给他们排了座次啊，他还给他这俩男朋友一个品类，发个这叫什么？一个妃子，一个是太后，是这意思吗？啊？一个是这叫什么呀？那我又没记住哪个高哪个低，妃子高还是嫔，是吧？一个就反正一个老大一个老二吧，他就是给人家这姐妹行啊，这姐妹同时谈俩男朋友咱就不说了，还默默的给人排座次，是什么让这个姐妹有这么强大的这种胸怀啊？应该是吃了很多草原上的牛肉啊，大家可以买一点我们这个呼伦贝尔的牛脆脆啊，吃一吃。继续啊，临近毕业，本地的就是那个老大啊，本地的男朋友发现我脚踩2只船的事儿了，这2年才发现，男朋友挺憨。他说他不介意，是什么让这个男朋友也有如此广大的胸怀呢？肯定是啊，这姑娘吃这个呼伦贝尔的牛脆脆的时候，也给这个老大没少吃，这是本地的嘛，对吧？肯定也吃了这牛肉啊，胸怀非常宽广啊。他说他不介意，只要我跟外地的分手，他就原谅我，我很感动。可我舍不得外地的，他也很好，有什么办法能同时拥有他们吗？啊，同事，我的同事在吗？别的先不说了，先给这个姑娘送点牛脆脆。今天第2个想送礼物的人出现了，必须给他送点牛脆脆了。关键我想看看他这个是什么学校哪儿的人，这个兄弟必须把他地址给我要到。开玩笑，送他点礼物吧。我这姐们儿真行啊，这姐们儿，我是没有看错吧？我一直同时交往2个男朋友，就是老大现在发现了5倍楷模，你得送啥？5倍楷模，5倍楷模。姐妹们，行啊，这些话呢，就在咱们小卖部说得了啊，出去别5倍楷模了啊，这好吗？我要认真回答他吗？那我认真回答一下吧。我不知道你在不在听啊，这位叫做，算了，这不念你 ID， 你居然不要求后码，刚刚那个尿裤子都要求后码，你这不要求个后码吗？我真把你 ID 念出来，你可咋整？你这那个小的不还不知道呢吗？现在这事儿不就3个人的家庭只有老大知道了吗？哎，大的送大番茄，小的送小番茄。对，同事，我觉得这个建议很好，咱们送他礼物不能送牛脆脆了，现在给他送番茄，给他发一份大番茄，给他发一份小番茄。姐妹啊，你收到番茄以后，你听我的，你就给老大呢吃这个大番茄，你俩一起吃，他不已经知道了吗？哎，同时他就发现那还有一箱小番茄，他肯定会问呀，说，哎，那小的咱们也拆开吃啊。然后你就跟他说，你说这个小的不是给你的。他应该也懂了吧？他应该听懂了。哦，什么意思呢？哦，你还想保留那段小的那个感情，对不对？这头已经解决了。咱们是这样啊，我也不是鼓励什么，我不知道你这是真的假的，我只是说我能想到的解决方法。
我觉得你非要这么干呢，你也得跟那个小的说一声吧。现在是这个小兄弟还不知道是吧？关键你这个措辞也特别猛。本地男朋友发现我脚踩2只船，他说他不介意，然后我很感动，可我舍不得外地的，他也很好。哎呀，我的妈呀！你得跟这个小兄弟说一声啊，你得跟这个小兄弟把这事儿也得说破。你说呢？我还有一个男朋友，说不好意思，你给他送小番茄的时候，同时带去一个惊喜。surprise， 亲爱的，哈哈，我还有一个男朋友，没想到吧？他现在在家吃大番茄呢。我估计你这个小男朋友这会儿已经懵了，就是人已经就是信息太多。首先他不能理解这里面跟番茄有什么关系，他肯定不能理解为什么这里面有番茄的事儿，是吧？这就不重要了。然后他说，为什么你还有一个男朋友？什么叫你男朋友也知道你还有一个男朋友？什么意思啊？他已经在那个非常混乱的那种情绪里了。这个时候你就趁乱，你就接着说，你就说嘛，你就告诉他，你说我还有个男朋友。然后呢，他也知道了，他也知道我有男朋友，他不介意，他现在想让我跟你分手，但我也觉得你也很好，我想跟你们2个在一起。我估计说到这个时候啊，如果你这个小男朋友涵养不好呢，你轻则挨骂，重则你就挨打了，应该已经。所以你要自己揣摩一下，我不了解你那个小男朋友啥性格，你最好打电话跟他说吧，还是别孩子比较脆弱啥的。我不推荐你们这个一3口之家好好过啊，我觉得你还是坦白吧，然后做一个选择吧，或者让那个是吧，让人家选一下。不推荐。当然你要是真的就这么 freestyle 的话，那咱也管不了是吧？不推荐，只能说我们这个番茄，我们这个番茄2道贩子官方不推荐啊。不推荐你这么干，我觉得有点危险。三角形是最稳定的关系，不要听他们的啊，不要听他们的。姐妹双喜临门，李诞好传统，这就传统了，这就传统了，这就传统了。那你们是有多不传统啊？好传统，哎，我的天哪！没有啊，咱也没那么传统。我觉得这就是个商量的事儿。我觉得核心就一条，不能骗人，对不对？剩下的事儿我也不管，我也管不了啊，对吧？你也不会听我的。但是有一条就是不要骗人啊，就是我觉得不要骗人不算传统吧？啊，你管他大的小的，你招呼得了，你有很多男朋友那是你的事儿，我管不了你。但你不要骗人嘛，骗人总归是不好的，骗人会对你也不好，对吧？你将来你这个男朋友是心大是吧？还原谅你，你那个小伙子万一心眼小一点呢？万一想的窄一点呢？咋整啊？啊，是不是？不要骗人，不要骗人，你只要不要骗人，你搞得定，那都是你本事是吧？这还传统吗？这不传统吧？我觉得是个底线问题吧，是吧？你说咱们也不是说道德多高尚的人，你关键你是2年里一直同时交往2个男朋友，姐妹，2年呀，2年啊，你这就快出事了，姐妹。对不对？姐妹快出书，最好瞒一辈子。最好，你也这样，你也可以不理我。我们这个全自动的午夜电台，你也可以看一下我们以前我们这些顾客的说法啊。这个我也是为你着想啊，我也不是说从道德层面，咱就是从最公益的层面，我也为你着想，你别出什么问题，别出什么不安全的事儿。你坦诚一点，坦白一点呢，可能会阵痛一下，但是对
对吧？你安全一点嘛，你别这最后我可不想在这个社会新闻里看见你啊，姐妹，好不好？别哪天突然是什么188黄金眼去上你们学校去了，然后拍你打个码，然后你在那拄个拐，然后手里还拎兜番茄，然后记者说让我们来采访一下这个事件的主人公啊，某某女士，在2年里同时交往两个男朋友，突然那个说女士你为什么被那个小男朋友开车撞了之后，怎么手里还有一兜番茄呢？记者也懵了，怎么出这么大事儿还吃番茄？拎一兜番茄，你的嫌疑就很大，关我啥事儿？你看这种有2个男朋友的人，520他都没法过，你说520不过节的人是不是？反正注意安全吧，好吧，我就对你有这么一个忠告，你快乐什么的都是你的事儿，你说我觉得你诚实一点，能安全一点。下一个啊，分享一则我的奇葩恋爱经历。跟前男友在一起1年多，在日常相处中就发现我们很多看法都合不来，因为是我追的他，出于礼让，应该将分手权让予给他。这你们现在谈恋爱比办公司还复杂，分手权？哦哟！但这样的关系毕竟很头疼，于是我根据他的性格特点向他打听他喜欢的女生的类型，认真比对了我们周围的单身女生，最后心平气和的和他说，我觉得某某某其实更适合你，并向他举证。我太传统了，我现在已经觉得我是确实我是传统到了，我把自己传统到了，我读到这儿已经有点懵。我接着往下念念啊。最终我俩和平分手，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我读到这儿我感觉已经没有什么不可思议了，我觉得蛮可思议的。我前男友真的听取我的建议和那个女生在一起了，5年过去了。后面的故事大家要想听的话，我觉得我们需要打起精神来啊，咖啡豆走一走吧。好吧，朋友们，咱们这个好朋友做的这个拼配的 Slaptown 的咖啡豆啊，保持一个精神啊，我们把后面的故事给大家念完，好不好？这个你如果嫌他那个自己嫌麻烦，你是可以要求他弄成粉的啊。后面的故事也不是付费内容，就是给大家推荐一下，这咖啡豆很不错。这色儿也是哈，行，哎呀，这一切真的是就不喜欢这种梗，但是为什么就这么巧呢？5年过去了，今年回家，我居然听到他俩要结婚了，我非常激动，甚至想去参加婚礼，但显然他们并不会考虑邀请我。哇，好帅啊！年轻人这么多姿多彩吗？同事啊，我们有啥礼物啊？给他送个啥呀？我们好像有水壶是吧？我们这个 Snow Day 今天好像有水壶，但这不是卖的，就是礼物。你给他送个这个吧，让多喝点水。心地这么善良、这么宽广的人，需要浇灌这颗伟大的心。为了跟男朋友分手，给男朋友介绍个闺蜜，完了现在5年过去了，男朋友要跟闺蜜结婚了，你得多喝点水啊！你这颗伟大的心要是干涸了，那就是我的责任。给他送个水壶吧，姐妹做主桌，你得做主桌，你必须送豁达鞋，不是闺蜜。哎呀，她自己出来了，你看。那你自己出来我就不说了，他叫又饿瘦了，就是这个叫又饿瘦了的人投的稿啊。他说不是闺蜜，行，不是闺蜜，好，知道了，不是闺蜜，是你在身边的人里选择了一个他可能更喜欢的女生，对吧？又饿瘦了，对不对？没说错吧？是这个情况吧？
姐妹好眼光啊！这个想找对象呢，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样的女生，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样男生的，大家可以在评论区找一找这个叫又饿瘦了的人。显然他是挺准的，看人挺准，看男人看女人应该都挺准，一眼就看出了他男朋友喜欢什么样的女人，一眼也看透了他的这个女生朋友，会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对吧？我觉得咱们在小卖部是吧，咱坐了一会儿的都是朋友，有这个我知道有很多朋友啊，单身他不是因为什么，就单身的原因有很多，有一类单身的原因就是因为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样。有没有这样的朋友，就陷入这种困扰，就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样，找不到，找不准，然后呢，也不知道自己有什么特质，需要别人来发掘，找这个又饿瘦了啊！我们小卖部的第一个红娘出现了，找他，为了那个让你不白干，送你个那个礼物啊，送你个 Snow Day 的水壶。我们还有1分钟发券啊。发个券哈，发个券，咱们那个接着读信，接着快乐，然后也可以购物啊，随意快乐起来。这个 Snow Day 的衣服也有，但是我们送的礼物不是这个衣服，太帅了，又饿瘦了，他叫又饿瘦了括弧减肥吧，别找错了。头像是一个 Hello Kitty 在吃汉堡，不要放过他，这厉害了。大家把券抢一抢啊！1分钟把券抢了，我们就继续，不耽误你们抢券。好难喜欢一个人，那你喜欢俩呀？刚不就有一个姐妹已经喜欢俩了吗？我这让他坦白坦白吧，这还一堆人说李诞，没想到李诞这么传统。哎呀，这小卖部藏龙卧虎呀，这小卖部哈哈哈。刚刚就一个喜欢俩的，喜欢2年，谈个2年，不是喜欢俩，谈个2年，让一个其中一个发现了，问我该咋办的。来下一个了啊，抓马的爱情。他这个写信还给自己起个标题，抓马的爱情。大学公共选修课和其他专业混在一起，我和女同学2姐妹一起选的课，做同桌。另外呢，俩男的，计算机专业，坐我们斜前方，老转过来往我们这边看。我们2个也是花痴，他们一转过来就咕咕咕咕笑。你前面说的还蛮嫌弃的，说这俩人老转过来往边，我们2个他们一转过来就咕咕咕咕笑，咕咕咕咕笑是怎么笑的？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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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这样笑吗？怎么发出这样笑声的？这哥俩是长得多帅，让你笑成这咕咕咕咕笑鸽子笑，笑出哥味儿来了啊！怎么还有哥味儿啊？然后几周后，一张小纸条丢过来了，飞到我桌子上，上面写着什么呢？上面写着 Slatan 咖啡还是很好喝的啊，自由之城给你自由，希望大家在爱情中都保持自由，好吧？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这个咖啡豆感谢各位听众朋友们，我们就接着读信，好吧？咖啡豆走一波我们就接着看看这个纸条上到底写了什么。几周后一张小纸条飞了过来，一张小纸条。我还想插播点广告，我发现我没准备太多，我这手边就这么几个东西，反反复复也不好。接着念吧。同学，下课可以请你吃饭吗？吓死我了，和同桌商量好了，决定赴宴。你，我看你没害怕呀？什么叫吓死我了？我没觉得你害怕呀。和同桌商量好了，不就决定赴宴了吗？回了一个 OK， 2食堂门口见。
挺潇洒呀，姐们儿，没觉得你害怕呀 ？OK， 回了一个 OK， 二食堂门口见。之后就认识了，并快快乐乐成为朋友。再后来，我和扔纸条的男生开始交往，但是关系稳定后，他告诉了我一个抓马的事情。抓马的部分，来之前推荐大家吃点番茄冷静一下，好吧？你看我这个番茄从冰箱给拿出来，现在上面已经有一点水珠了。哎，这个冰着是很好吃的，就适合看这种狗血故事之前，让自己的心情冷静一下，好吗？今天这个番茄表现不佳啊，我看这个番茄今天怎么样？这以前都好几吨啊，现在只卖了不到1吨，也还行啊。是不是这个爱情还不够狗血啊？这番茄，你努力呀，番茄，别老等着我 Q 你，你自己往出蹦啊，番茄。关系稳定后，他告诉我一个抓马的事情，纸条是扔给我同桌的。鉴于我那么主动，也不好伤我自尊，就硬着头皮跟我吃个饭。不过现在已经结婚生子了。我同桌成了孩子的干妈，这个事情也经常拿出来调侃。还有后续，我老公自丑，纸条是他同桌代笔的，哈哈哈！他同桌当时想追我，后来这个乌龙事件之后很郁闷，就没跟我们一起玩了。哇，好精彩的故事啊！好精彩的故事啊！这个已经有孩子了，送点奶片吧，先给这个有小朋友的啊，送点奶片。还有啥能送的？这个有孩子有老公，给这个老公送点小番茄。老公能什么样能让他字好看点的？吃点啥能让字好看点的？哎，喝点咖啡吧。哎呀，这个故事啊，这故事我很喜欢。咱们捋一捋啊，朋友们，是他是吧？这是俩人，就是她和她闺蜜，前面做了2兄弟。哎，她有一天收到了这个兄弟来的纸条，但后来她大概已经结婚了，但这个纸条其实是要丢给她闺蜜的。但这个纸条上的字呢，还不是她这个老公写的，这老公自丑，是当时那个兄弟写的，那个兄弟反而喜欢她啊，喜欢的还不是这个闺蜜。我的妈呀！好复杂呀，4个人能谈出8段感情，感觉。仲夏夜之二食堂，对，有点那意思，有点仲夏夜那意思。听不懂，没听能听懂吧？我讲的不明白吗？是我讲听不明白？你这样啊，朋友，你可能啊，你是脑子啊现在缺少一些那种清脆的声音，你回去吃点这个。刚那听不懂的朋友，你买点这个，哎，很脆很舒服。你一听，我再给你讲一遍，你现在感觉一下，你马上就能听懂了啊。先把这个牛脆脆买了，你就能听得很干脆了。马上给你讲一下啊。咱们这样，哎，这个一个花再找一个花的吧。这代表2个女孩，好吧？哎，这不是，这是花的。这白月光和这个女生啊，葡萄女孩，这是2个。写信的呢是这姑娘，她说她当年啊，她们2闺蜜一起去上公共课，前面呢坐俩男的。这俩男的呢，就一个是这个贪天吧，最后是成功的。哎，这个是很快就下线的那个。这俩人啊，老回头看这俩闺蜜。有一天呢，一个纸条扔过来了。这个纸条说呢，能不能吃个饭？他收到了这个纸条，他说 OK， 二食堂见。他俩就约会去了。哎，就是这个纸条。现在呢，他俩已经结为夫妻。然后这个男的说，其实当年那个纸条啊，是想扔给这个白月光的，哎呀天哪，还配上了，和这个酒的名字也配上了。
她是喜欢这个闺蜜的啊，她喜欢她。结果呢，我们这个故事的主人公太鲁莽啊，为爱冲锋的勇士，直接一个 OK 回过去呢，他觉得他拒绝他也不好，俩人就这么咕咕咕咕笑是吧？搞咕咕咕咕笑，哎，最后还结为修成正果，还结婚了，还有孩子了。哎，其实结果他们关系也很好。这个闺蜜呢，就当年她的白月光，现在呢是他们共同的孩子的这个干妈。结果这个故事还有一个后续是什么呢？就当年前排这俩男生啊，这个主人公啊，他字儿丑，他是让他写的纸条。完了，这个写纸条的呢，他虽然是假装就是好像我给你写个字儿，但其实他心里也有自己的心思。他是喜欢这个女生的，他喜欢这女生，他假借写纸条，结果也错过，他很快就下线了，因为他觉得太伤感了。这哥们儿不是明明说你兄弟，你不是跟我说你喜欢他吗？你不喜欢他吗？我给你写的纸条，你喜欢他，结果你纸条扔给了他，你跟我喜欢的女生在一起了。所以这个兄弟呢，就很快就不是兄弟了，就下线了。后来他俩就混到一起了，他俩混到一起以后，他们现在3口，现在他是他们俩孩子的干妈，听懂了吧？这听懂了吧？略有复杂，但是你只要酒呢别喝的太多，应该能听懂啊。这些酒大家也可以随意挑选啊，很好是吧？听懂了，人才。这，哎呀，咋忘了我是个作家了呢？我这甚至都不是原创的故事，我复述一个故事还那么难吗？我也写小说，好不好，朋友们？好吧，那我们可以买一点这个女主人公啊，这叫什么呢？上错花轿嫁对郎啊，一个很有年代感的那个啊，把这个女主人公这个代表她的这瓶酒葡萄女孩啊，希望这样的幸运也带给每一个喝葡萄女孩的女孩啊。这个酒喝起来冰着喝啊，是一个那个橘子罐头的感觉啊，象征着好运是吧？在爱情的路上走错了这么多步，最后走对了啊，步错最后对了，还有个孩子，太幸福了，好吧？大家可以分享这份幸运啊，分享这份得来全不费功夫的爱情，可以买点葡萄女孩，挺好喝的，冰着喝，是那个橘子罐头的味道。所以说爱笑的女生运气不会太差嘛，哪怕你的笑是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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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这样笑，运气都不会太差。天哪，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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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哦，我们会送给这位朋友啊，葡萄女孩，我们也会送给你葡萄女孩，还有奶片，好吧？也可以。你要是没有葡萄女孩的那个，我跟那个同事说啊，如果我没有葡萄女孩，你就可以送她奶片和那个肉，或者是别的吃了啊，随意啊，不用非得要这个葡萄女孩。这葡萄女孩，我觉得象征她挺好的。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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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又收到了礼物？笑出来了吗？屏幕前的你，你现在不会也在咕咕咕咕的笑吧？又在咕咕咕咕的笑。但是这个故事里有一个很悲伤的角色，你们是不是也忘了他？写字好看招谁惹谁了？写字好看而已啊，他只是写字好看，帮兄弟写纸条，兄弟把自己的白月光追走了，他下线的太早了，兄弟。但这一款呢也是很好喝的啊，叫乌龙软糖的这么一个精酿啤酒啊，来自贵阳。贵阳的朋友可能都听说过 Trip Smith， 很好喝。我在贵阳的时候认识的好朋友，他们做这个精酿啤酒呢也做很多年了。希望大家这个喝一个乌龙软糖啊，告别这种荒唐喝乌龙软糖告别荒唐，不要给兄弟闺蜜代写纸条好吗？喝点精酿啤酒，少管那些闲事儿，喜欢就去追，别在那写纸条，给自己喜欢的给写没了啊！真的，这太巧了，乌龙软糖真是在这个乌龙事件里太乌龙了，整个这个时间写字哥因为写字失去爱情，喝乌龙就乌龙这个一抠就开了，这个是你买一串的时候，它是那个上面的卡扣啊。对，你收到应该不是这样的。
少管闲事啊，就是勇敢去追啊，这个酒挺好喝的。名字都很搭呀，对吧？这个男2号就叫乌龙软糖，是吧？我们这个女1号就叫葡萄女孩。刚男1号叫什么来着？男1号叫贪天，也很搭。这个兄弟呢，大家可能刚忘了，他是喜欢那个闺蜜来着，哎，喜欢白月光来着。这个女2号叫白月光啊，他喜欢这个白月光，结果追到个葡萄女孩。你行啊，贪天，这名字也没起错，行啊。这是我们男1号，这个黄酒呢也很好喝，叫贪天的意思呢就是贪天公为己有，意思呢就是在这个酿酒的过程中他没有做什么，就是这个大自然在发酵。我觉得这个黄酒很好喝，一定要冰饮。推荐对黄酒有这个刻板印象的呀，觉得加热喝也不好喝像料酒的，你回去拿这个冰着喝贼好喝，倒点冰块。怎么样？你是不是觉得我刚拿这些酒给你讲故事的时候我是随手拿的啊？为什么每一个角色都跟他的名字这么的搭配？你以为我就是随手一拿吗？我这个人深不可测，小心我啊，你们。确实是随手拿。你说这剧本怎么样？我很喜欢，今天挺高兴的。好吧，看大家口味。刚其实每个酒虽然在讲故事，但每个酒口味也跟大家说了，看你个人需求。白月光忘说了，这白月光呢就是6种葡萄在一起的一个自然酒，很清爽，很春天，花香果香的一个酒。我觉得你可以买一个送给白月光，没有白月光就自己喝吧。讲下一个了啊，马上讲下一个故事了。我相信你换牛翠翠也能讲得很好，对。2年前的今天正在上演我接下来要说的故事。哎呦我的妈呀，这故事会不会很长？我向初恋告白的故事。当时我还有差不多1个月就要高考了。那这姑娘现在，这是姑娘吗？姑娘还是小伙不知道，反正她现在大2啊。这个主人公现在大2，好年轻啊，不想念了。我一个35岁的人在这听人家高考前的初恋告白故事，想喝闷酒。在告白前我们已经认识好久了，一直在用老年机短信联系，不敢相信这是2022发生的爱情故事。你才35，出去，你出门左转，你出去，你让我冷静一会儿。看那个扎心的那个，我一个40的听35的讲高中的爱情故事。33还能尿地铁呢？对呀，哎，你是会安慰人的。对呀，33还能尿地铁呢，我35怎么？我35我就讲初恋故事。不敢相信这是2022年发生的爱情故事，每天仅靠这几条短信真的很容易让人胡思乱想。然后我决定把话说清楚，告白。他用了个感叹号，我不是在自己加情绪，我都是尽量还原他的情绪。一个晚自习，3张便利贴，开启了一段荒谬的恋爱。第1张便利贴：此番前来主要是确认一下你的感觉：1. 有点欣赏想要认识的朋友； 2. 有点喜欢。选2才能进入下一环节。高3的孩子挺会玩啊。好浪漫呐，我都忘了。确实高3的时候，高中人好像会这么整啊，整点这种，是不是？真挺闲呐。
学习好是不好啊？你最后上的啥大学呀？行，有点喜欢就选2啊。选2之前呢，大家还是再买点咖啡豆吧。这个之前该补货也补货啊。这个咖啡挺好喝的哈。这个还没到10点，还没有到挂耳的时候，那就先不挂了，先给他们展示一下挂耳咖啡也可以啊，不用非得那个咖啡豆啊。就是那女孩的表白，3张便利贴，这第1张便利贴说选2才能进入第2张便利贴，现在肯定选2嘛，这都假爱情故事，那肯定男孩傻不更登的拿那便利贴3，我估计他都没，他3张都看了呀，他选1他也会看第2张的呀。第2张便利贴打开，上面写的是什么呢？我们谈谈：1晚自习课间，2晚上短信联系。第3张便利贴，进入理性模式，选择相处方案。你这给他整了个游戏，这是：1保持距离，各自奋斗，把恋爱的朦胧往后放，风险荷尔蒙消退。2约定时间，统一作息，进入共同奋斗模式，风险日常摩擦。好高中啊！你们大概听明白了吧？听明白了吧？就是这姑娘其实想的挺多的啊，也是怕爱情这个恋爱耽误学习吧，但是又是有点小朋友那种放不开，是吧？给了这个男生很多选项，你也可以承担这个荷尔蒙消退的后果呀，或者进入日常摩擦呀。马上就要来，好，就进入了，这个爱情就开始了。然后马上啊，这个我都不知道这个信为什么进速度这么快啊！结果是分手了。这恋爱的过程一点不讲吗？原因同样荒诞，暑假约着看电影，但我不想洗头，且找不到帽子，就分手了。前面那些成熟是找谁替你写的？前面那些成熟的思考是找的谁代笔的？不想洗头，找不到帽子就分手了。他是好人，都是我年少无知，不懂爱情，伤害了他。甚至分手之前，他还告诉我，谈恋爱别被人骗了。陷阱，这是一个爱情的陷阱。这个陷阱对你和他伤害都不大，但是足足浪费了我们小卖部5分钟。姐妹，可以这样浪费别人的时间吗？你年轻啊，你现在应该是20岁，你可能20岁不知道时间对我们35岁的人有多宝贵。我们活一天少一天啊！你没看我刚烤个羊肉串，连跑带颠的，我这争分夺秒啊！啊！你这小小3张便利贴，我嘎嘎在那么念完说不想洗头，找到帽子就分手了。姐妹，你这样的你是收不到礼物的啊！扣他1箱番茄，联系他，让他给我买1箱番茄，然后寄到我家。不能送他，扣他1箱番茄，把我的收货地址给他，让他送我1箱番茄，快点。倒扣1箱番茄啊！大学生怎么了？大学生省吃俭用也得罚你这箱番茄，让你记住以后不要浪费老年人的时间。这不得惩罚他一下吗？讲一个下一个的啊，讲一个下一个。小卖部老板您好，我的故事是这样的，本人有一个暗恋了好几年的 crush 去留学了，感觉未来也没啥交集了。首先我不可能去找他，因为冰岛那边气候太冷了，还刮风，几乎没有夏天，水果蔬菜的物价也特别贵。
那请问是哪里的水果蔬菜物价不是特别贵呢？是为什么你会觉得冰岛的水果蔬菜这个物价特别贵呢？那请问是哪里的水果蔬菜的这个物价不是特别贵呢？既然不是特别贵啊，先买点买点啊，给咱那个冰岛发点钱，吃点冻柿子。水果蔬菜物价特别贵，随便买个黄瓜、番茄都要好几磅。啊，随便买一个黄瓜、番茄都要好几磅。啊，看说什么说到哪儿了？没注意啊，没注意，没留神。我写的这么好，喜欢这样的爱情故事。你们俩的死活，我现在已经不太往心里去了。怎么这么巧呢？我就觉得，接着说完啊。但是我觉得他太好看了，不想就这样结束暗恋。其实我是一个脸盲，甚至分不清他和赵又廷。应该是不错，应该是挺帅哈。你说我该咋办？是这样啊，首先他已经去了吗？我看啊，去了，暗恋了几年，已经去留学了，已经去冰岛了。在那边气候太冷，他就觉得他去不了冰岛啊。其实说白了就是他喜欢的人去冰岛了，长得像赵又廷，完了他嫌冰岛他生活不了，他问我该咋办。哎，朋友姐妹儿，你生活不了，他就生活得了啊。他吃黄瓜不花钱的，他也生活不了啊。我推荐你啊，你先买点黄瓜。哎呀，这让带吗？不让带，反正你先买点黄瓜，你自己吃也是好的嘛。你去冰岛看看他，好吧？你去冰岛看看他。冰岛这个地方呢，他也待不住啊，谁神经病啊？去冰岛留学，他也不可能说，我也脸盲，我看你像赵又廷，你就别脸盲了，你这盲的挺彻底的，你这不光是脸盲了，你抓紧去医院看看吧。他在冰岛他也待不住，我推荐你就是去看他一次。路费多贵啊？不是，那是不是可 rush 吗？可不可 rush 了？到底可 rush 你就得 rush 呀，那贵也得 rush 呀。那是不是可 rush 嘛？那说白了是路上就看到一个人，哎，好帅，那我肯定不劝你，你肯定是可 rush 了呀，你就可 rush 就是可以 rush 呀，就 rush 啊。去了没找到人咋办？那是冰岛，那又不是，我想说那又不是北极。我想想，你到北极也找得到呀，这都啥？怎么找不到了呢？还这是问题的核心吗？朋友们，这不是问题的核心呢。
因为他现在的问题是说他要不要就这样结束暗恋，我觉得他都居然问出来了，他肯定是还是挺拿这个男的当回事的，是吧？冰岛的谁也生活不了，而且冰岛小破地儿没啥人，你走走你就碰着他了，很好找的，是吧？那地儿还极昼，就天亮，你能24小时找他。去了呢，你就说皇冠的没带来啊，有个叫李诞的替你吃了，在上海说黄瓜也不错，也不贵啊，番茄他也总吃，也不贵。你这样，你要不毕业以后啊，你跟我回吧，咱回家，机票，咱不在这冰岛这地儿待了。这齁冷的地方，这也吃不着黄瓜的地儿，不待了。机票回上海，找李诞去。首先，你这个 crush 肯定也蒙圈了。你这 crush 他看到你，他很激动啊，说：“哎，怎么还突然来冰岛找我？哎呀，应该是喜欢我吧？再傻应该也反应过来了吧？但是为什么突然提到了黄瓜和番茄？怎么突然还有一个叫李诞的事？这李诞怎么在这里头是起到了一个什么思想感情的作用呢？你别管他，人呢，在这种特别寒冷的地方啊，就经受了这么多信息的轰炸，他已经懵了。他现在处理不了他脑海中这些复杂的感情，他会怎么样？人懵了的时候，人处理不了脑海中复杂的感情，他会怎么样？他会误认为这是爱，当场你就变成他的 crush 了，真的。最无辜的第三者，没事儿，哎，这种委屈我受多了，没事儿。牺牲一个我算得了什么呢？成就一段冰岛之恋，你应该卖笋。我说的多好啊！我卖什么笋？我怎么误人子弟了？我这说的有什么不对的呀？有点道理，是吧？你看，还有人说值得深思，倒也犯不着深思了，也没什么值得深思的，道理是有一点啊，也不太多。不是真的，我是真替他想。你看这孩子，他肯定是挺喜欢这个 crush 的，然后就因为一个区留学，就阻挡了爱的脚步。你连冰岛物价你都打听了，你在这你装什么玩意儿啊？我就不信你没查过机票。你连当地水果蔬菜卖的贵你都查了，你就没查查机票吗？哎，我前两天给发个券，先发个券，发了吗？从今天起关心粮食和蔬菜。真没想到这句诗是这样的，可以这样理解：面朝冰岛，春暖花开。奶酪花吃起来就是那个这么吃那个酸奶的感觉，很好吃啊。好吧，朋友，冲吧，冲！而且我前两天刷小红书，我看着冰岛开了一个 W 酒店，粉色的，感觉贼漂亮。你就当去探店嘛，住酒店，玩一圈，你能损失什么呢？你能损失什么？就损失点钱呗。但也不是说扔了嘛，就玩去了嘛，对吧？也是一段很好的经历。你就当去探监吧。
他们说的，不是我说的。好吧，冲！冰岛还是值得一去的，很美。我就不讲我去冰岛的故事了，去吧。来，我们准备下一个。你们刚抢到券了吗？哎呀，现在有2000多朋友进，这个电台时间还是比小卖部时间人多哈。好，下面进入这个职场环节了，爱情环节告一段落了，咱们职场一会儿。公司有很多啥事没有的人，我看他们不顺眼，怎么办？公司还有俩谈恋爱的，我看他们也不顺眼。他们各自有对象，他俩还谈恋爱，4个人凑出了3对，只有我没有恋爱。我要买番茄滋他们一脸。行啊，你这不已经找到解决方案了吗？真虎！当然我奉劝大家不要管这些闲事儿。这里有你朋友没有？没有是吧？你都看他们不顺眼，没你朋友，那就是别人的闲事儿，别管了，管了容易引火烧身，好吧？你可以吃番茄的时候假装不经意的滋到他们，别这怼脸滋，不太好，也容易给我惹来麻烦，好像是我教唆你的。看谁在职场看谁不顺眼呢？番茄职场凶器，番茄弹窗太好笑。哎，对，4个人怎么有3对？啊，有3对。他是这样，他这俩同事各自有对象，这不就2对了吗？然后他俩又凑成了1对，是这么3对，是吧？3对。你打听的挺多呀，你看他们不顺眼，你还知道他们各自有对象，完了你还知道他俩在一起，这俩人谈恋爱不是啥，我估计也是挺鬼鬼祟祟的吧，得避人吧，都让你给发现了。我看你看的挺顺眼的呀，你这没事净看他们了呀，没察觉到你看他们不顺眼呢，看挺认真啊，也属于情报站那块的。朋友，咋整啊，朋友？推荐少看啊！推荐看他们不顺眼，这边只有一个建议：少看啊，少看。多看看我们小卖部不好吗？看看我们这边的这种欢乐的氛围不好吗？买瓶酒回去摆桌上看看，这不也很美吗？白月光，你还可以暗示他们。你看他俩在一起那什么的时候，你就打开，你就大声的说：“哦，这瓶酒叫白月光啊！啊，那究竟谁才是你的白月光呢？”像发疯了一样，自己在那这种。那你非要管这个闲事的话，不推荐你管这个闲事啊。我们不推荐你管这个闲事，如果你非要管的话，可以这么管。究竟谁才是谁的白月光啊？对吧？可以这么干啊，但不推荐啊，我是说不推荐，我只是说你可以。好，我们下一个这么简短啊。蛋总不习惯上班的生活，觉得很无趣很煎熬，怎么办？跟你说一个秘密啊，就是那些习惯了上班生活的人，他也觉得很无趣很煎熬。
哎，神奇不神奇？这东西好像习惯了以后，它还是这样，没有说习惯了以后觉得上班很甜蜜、很美好，也少，我看着也少。据我观察，上班这事真的挺神奇的哈！你不琢磨不知道，一琢磨吓一跳，说怎么习惯不习惯都这么难受呢？谁发明的呀？谁呀？但是还是要找到乐趣啊！我觉得呢，你要是老想着上班，老想着上班是怎么，你老想着把它想成一个上班，你就是会一直煎熬，因为你上班就意味着你是给别人干活，你是给这个时间是浪费给别人的，所以你就是痛苦。但如果你能从上班中发现一些属于你自己的乐趣，你就没那么煎熬，没那么痛苦。因为上班可以带给你什么呢？成就感啊，成长的感觉，长见识的感觉，跟别人交际的感觉，就是种种吧，这些体会啊，去观察同事谈恋爱，也行吧，但这个不是一个主流的解决方案啊。就是上班肯定是没乐趣的，但是在上班里，你总是哪怕是 PUA 自己、麻醉自己、给自己洗脑，你还是得发现一点乐趣，不然这日子怎么过呢？怎么也得发现点乐趣啊，朋友，还是得发现点乐趣啊。你看，你是懂上班的，苦中作乐，我还挺爱上班的，也是吧？打算在公司搞个直播，上班就是演戏，等一晚上 Rocks 的葡萄酒，这咋等一晚上了呢？我都找不着我放哪儿了。我觉得上班就这么个点事儿，那能不上吗？你要有本事不上，你早不上了是吧？我今天还刷到一个朋友说他几年没上班了，那几年没上班嘛，他也是在很辛勤的工作来维持，你总是要有个收入嘛，就是你总是要生活，那你哪怕不上班，你说我创业去了，我真开个小卖部啊，我开个小卖部，你开个小卖部你也得发现乐趣。你说我要是坐这儿啊，我一晚上我怎么样是所谓卖东西最高效呢？我就坐这儿，我就拿这个牛脆脆啊，我就1分钟重复一遍它的卖点，它的好处。1分钟讲牛脆脆，1分钟讲番茄，1分钟再讲黄瓜，就是把这个卖的好的东西呢，来回来去的重复，这个是效率最高的。就是如果是它是个班的话，我这样呢，它卖的最多，但是它就没有乐趣了呀。我在这里给你们念一念大家的这些来信啊、困扰啊，随便扯会儿、聊会儿天、玩一会儿、发会儿疯，它就有乐趣了呀。它有乐趣了，你不就能坚持了吗？你就不把它当成一个，哎，你老想着它是赚钱，那它能快乐吗？它就会很累，就怎么着都是在这里面给自己找点乐趣啊。就我不是说你非得上班啊，你当然也可以去干你想干的事，但干什么事都会遇到难受的，你还是得给自己找点乐趣。所谓的那种枯燥啊，不习惯上班的生活，觉得很无趣、很煎熬。它不是上班，人生大部分时候都是很无趣、很煎熬的，这不是班的事儿，它不是上班的生活，生活本身就是很多时候都是无趣和煎熬的，得自己会哄自己啊，自己给自己找点乐趣啊，是不是啊？干啥都得找点乐趣。你看咱们现在这不就挺好，班好人坏。钢琴课我咋卖钢琴课？我也不会弹钢琴，不搞我啊！我们接着读信了啊。刚毕业去公司，有时候不忙的时候摸鱼提心吊胆，因为背对着门，有时候有人突然进来，但确实工作忙完了没啥事，就想摸会儿鱼。如何克服这种心态？
一看就是一个年轻的摸鱼佬啊。这种年轻的摸鱼佬呢，没什么经验，才会有这种非常幼稚的担忧，还给自己摸出这个负罪感来了。不要慌啊，摸习惯了你就再也不会提心吊胆你还背对着门，你恨不得你就这样，你就这样没事儿啊，年轻的摸鱼佬，这位年轻的摸鱼佬，推荐你那个就大大方方的，没事儿啊。如果你看你自己都说了嘛，工作忙完了吗？忙完了不就是忙完了吗？今时今日难道还要那叫什么呢？数时间嘛？就是再笨的老板他也知道效率更重要，你就大大方方的呗，你就是没事了呀，你就把我的直播点开，你现在下面你就把我的直播点开，你就点开啊，你就这么举着，然后接下来我就说一段话，你的老板就听到啊。这位举着我的这位朋友呢，他的工作已经完成了，他想摸会儿鱼，但是呢他刚加入公司，职业心比较重啊，有负罪感，他觉得他摸鱼呢可能会有点不好意思啊，让路过的朋友啊看见。现在呢我这个声音也比较大，你们也都看见了，你就不要干扰他，他工作已经忙完了，好吧？你们呢走过路过呢也可以买点番茄，买点牛肉干啥的，不要管他。如果你觉得这个小孩是个可造之才呢，就给他再加点工作量，但是加工作量的时候也要给人提工资啊，可以培养培养。我觉得这个孩子不错，一来呢工作能力很强，工作能完成的比较快，还能有时间摸鱼；二来呢责任心很重，摸鱼的时候还会不好意思。可造之才啊，这个我不知道你们什么单位什么公司，提拔一下啊。好，说完了。为啥子桂味啤酒木有了？木有了吗？我的桂花小麦木有了吗？我这儿还有啊，木有了吗？有可能木有了。这个也很好喝，啤酒，夏天喝很合适。桂花香，不甜的，就是一股花香，桂花香，但好像没有了。嘿嘿，讲它干什么？不知道，我也不知道在干嘛。老师，我想投稿。到了新单位不久，同事呢人都还可以，就是有一个特别热情，只要碰到呢，就要一直聊天。下班了还在微信上找我聊，不回答又不礼貌。我已经表达过自己社恐，尽量表现的冷漠了，但他还是一直问。我现在上班都避开他走，生怕碰到。还有这么热情的同事吗？哎呀，我脑海中其实有解决方案，我还是念完再把解决方案告诉你吧。但我相信聪明的这个评委他喜欢他。怎么恋爱脑还没有出去呢？怎么每次直播都有恋爱脑啊？他喜欢你。先恋爱脑先别说话啊，你们也可以不出去，但你们先别说话，恋爱脑。哎呀，头晕。这是爱情。我先把这念完啊。我现在上班都避开他走，生怕碰到。看到他去上厕所，我就会过一会儿再去上，好累啊。我是觉得同事就工作上相处的好一点，下班就互不打扰。我确实有点社恐，然后边界感比较强，不太喜欢别人一直找我聊，但总不能不回。上班还得见面，好困扰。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吗？最后祝大家都能过得舒服开心。拿牛脆脆打他。来，咱们这个聪明的朋友们，我们的老顾客们，现在把我们的这个答案走一走。他喜欢他。番茄，你番茄的用法也不说嘛，直接就打俩字番茄。番茄得有用法，你得配合。首先买点咖啡豆保持清醒，这个是对的啊，这个是很合理的建议。首先呢，买咖啡豆先保持清醒。先保持清醒，无论如何对这种粘人精，你得先保持清醒，你自己先清醒啊。给全公司发番茄就是不给他，这个做法就非常非常的那个
哎呀，容易给人干抑郁了，不太好啊。这个做法非常的狠辣，但是不跟他表白永绝后患。在地铁上尿尿，穿一双豁达鞋跑得快，用羊骨头打他，买那个双膝短袖，暗示你喜欢他，告诉他我结婚了，在他工位上尿尿，送他豁达鞋，给他做番茄炒蛋，告诉他李诞是我男朋友，让他去要3斤。啊！太幽默了，太幽默了呀，疯了呀！不洗头，不洗头行。听了半天，我觉得不洗头行。不洗头是一个可操作的。所有故事都是一个故事，在我们小卖部的所有故事，最后发现还都是一个故事，太高级了，这文学技巧，博尔赫斯看了都叹气。这些破玩意儿是怎么连到一起的？关键这个来信的人说他已经表达过自己社恐，还尽量表现的冷漠了，结果还是追着贴着问啊！世界就是一间小卖部，吃大蒜，咱们整点那每天咕咕咕咕的笑吓他，不对啊，上一个咕咕咕咕咕咕笑的人收获爱情了，这咕咕咕笑不行啊。我觉得强吻不行，告诉他滚犊子。我知道这个人的心理，这个人应该是挺善良的人，他也因为那个人也没做错什么，那个人就是热情，是吧？想接近他，他就是不喜欢他，但是也不至于讨厌，说骂他滚犊子。这个来信的人应该是挺善良的，才会有这种困扰，不知道该怎么拒绝了，有点痛苦了。给他发信息，给他发消息说干嘛呢？哎，跟他借钱行，跟他借钱好像行，也不行吧？万一借给你了咋整啊？这不更闹心吗？哎，我们这啤酒回来了，没想到吧？你看看我的同事多厉害！刚刚谁来问这个桂花小麦？这很好喝，一股花香，不甜呐。冰饮，夏天的时候喝个2-3瓶差不多，微醺的感觉，快乐。我觉得这样呢，你就一直不回他吧，也没什么办法。然后呢，可以发一点朋友圈提醒他。那这么关注你的人，应该挺爱看你朋友圈的。你就发朋友圈，然后呢，你手里你首先你得下单一个这个啊，你手里就拿着这个酒瓶，拍一个朋友圈，然后文案配上最喜欢一个人喝啤酒的时光，多一个人都是打扰。哎，这就一条了，好吧？稍微他要是有点脑子，应该已经看懂了。还没看懂，还说不行，还没看懂呢，再来一个这个咖啡豆，好吧？咖啡豆，然后呢，你也拿在手里，这样，我们这个自由之城的这个啊，咖啡豆拿在手里，拍个朋友圈，发个朋友圈，说有时候不跟别人在一起，不是因为他不好，而是因为我喜欢清醒的感觉啊。两条朋友圈呢，别老回他，别回他微信，你不回他微信，他肯定点开你头像看你朋友圈，一看这又喝啤酒又喝咖啡的，说就喜欢一个人待着。哦，也不是觉得我不好，但是就不想跟我在一块待。哦，看懂了吧？应该他暗示我他喜欢我。
第二条是啥玩意儿？欲擒故纵，对他一人可见，非主流，没人值得我洗头。你就得发点这种啊，哎，那你要不就别整这么复杂的了，这番茄吧，咱就还是番茄吧。最后，哎，都太复杂了，是我这说复杂了，咱整点简单的吧。番茄买回去，拍一张这个一堆番茄的，拍一张一堆番茄的，然后写俩字，写一个字，就是拍一筐番茄一拍，烦，发一个烦。然后呢，隔个5分钟吃差不多，拍一个番茄，写一个字，爽，结束了，好吧？这他只要不是弱智，应该看懂了吧？这应该看明白了咋回事了吧？行吧，这应该挺直白的了吧？也不用弯弯绕，也不用啥。放心，他看不懂。这还看不懂？就不喜欢一堆东一堆人嘛？啊？你在烦什么？烦什么呢？烦你。烦什么？烦你呀！嘿嘿，没想到吧？烦的就是你。告诉他好不好？以为番茄吃爽了。好，我们小卖部呢遇到这种难题，说番茄都解决不了的时候呢，小卖部如果遇到番茄都解决不了的难题呢，最后就只有一个办法了，上录屏，好吧？好，接下来我的这个你录下来，刚刚这个朋友，有些人在职场里不喜欢跟同事交朋友，不代表他觉得你讨厌，他就是喜欢一个人待着，这是很正常的感情。如果你不一直去烦他的话，相反，也许他将来会喜欢你的。好，就这一段够了，还给他一点小希望，是吧？可以了吧？这够用了吧？这还不够用，这够用了吧？再不够用，我可没招了啊！小卖部也是能力有限啊。说的就是我，那怎么又给希望？好垮啊这一段。没录上，再说一遍。我是觉得吧，这个人确实也没做错啥，他甚至都谈不上骚扰，他就是挺关心这个新同事的，可能喜欢吧，我也不知道。人家确实没做错啥，就是个热情，那就是个热情。你说你狠狠的伤害他，是不是也不太好呀？没必要吧，咱们这低头不见抬头见的，你也没必要狠狠的伤害他吧，轻轻松松的伤害一下得了。而且我觉得这个人已经做的挺好的了，已经表现的很冷漠了，你也不能再那啥了，差不多得了。没必要上班是吧？你说你还为了，难道为了他还跳槽吗？不至于，就那么点事儿。下一个了啊，下一个了哈，我们走下一个了啊。你好，我发现我是一个比较社恐、比较 I 的人，不就刚那个人吗？但是我发现我获取能量的方式反而是向外的，独处的时候容易内耗，感觉这点特别冲突，有什么建议能够缓解这两者吗？是一个社恐 I 的人，但是呢，获取能量的方式是向外的，独处的时候容易内耗。啥意思？不冲突啊？对啊，我也没觉得冲突。怎么投稿？投稿的话，直接这个啊，给这个蛋的小卖部普通店员发私信。测错了，我觉得是测错了。这个说的很好，测错了，再测一遍，测到 E 为止，一直测，一直测 E 为止，怎么样？
就测到 E， 抄答案去上网搜答案，说 E 怎么回答这些问题，硬给他测 E 啊，是不是就不冲突了？啊？怎么样？哎，一直测到人格变异啊，还有那个一直游到海水变蓝那个呢，是不是都可以啊？哎呀，我觉得啊，这个是开玩笑归开玩笑，但我觉得大家呢别被这个什么社恐啊、什么 I 人、E 人这些词儿，这些词儿啊，我觉得社交的属性比较大，就是拿出来聊聊天挺好玩的。你真别测个那玩意儿说，哎，我活错了，我怎么活的跟题上写的不一样呢？别这样好吗？这些东西呢，这些题啊，这些玩意儿，就是让你聊天有个天可聊，就是供个谈资。你还说算命的给你算完，说我活错了，别这样好吗？就是个娱乐啊！你就按你的本心呢，你发现你向外能获取能量，你就向外啊，这对不对？这么点事儿，哎，犯不着，就跟你讲，我讲渴了，我都啊！那这广告没有气口，只能硬渴了，其实不渴。咋投私信给这个小卖部发券，还有1分钟发券。这个番茄确实一不小心就流汤。嫌这个大个吃着麻烦，就买那个小个的。好吃是都好吃，小个还不酸。讲解潘天，哎呦天哪，怎么还有这么认真的朋友？黄酒，我很珍惜你，是吧？你别觉得我说怎么有这么认真的朋友，我是很珍惜，居然还有这么认真的。他们已经不在乎我的死活了，他们就想听那个午夜电台。黄酒啊，10度，冰着喝，好喝的黄酒，没有那种就是一股鲜的感觉啊，微甜，有点甜那种黄酒，它不是那种，不会有那种咸的那种风味啊。好吧，感谢你。戒不了酒怎么办？每天晚上不喝酒就感觉很难熬，没快乐。没错，我现在就正在喝。找点替代品，找点替代品啊！可不能这样啊！不要喝不快乐的酒啊！不快乐的酒我是一口都不喝的。我心情不好的时候，我根本不喝酒。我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就做点直播，生给自己聊快乐了再去喝酒。啊，不快乐不要借酒消愁啊！就是不快乐的时候不要喝酒，找点事儿把自己时间占满了就行了。你其实就是时间多嘛，你工作干肯定也不饱和，你还每天晚上都能喝酒。找点事儿啊，找点事儿把你自己的时间占满，你就能够不喝酒了。没有那么多时间喝酒就好了。为什么不讲羊肉？羊肉刚讲了呀，刚还吃了一堆羊肉串，那个羊肉就是买半那个羊肉，你就找那个5斤那个羊肉就可以了。喜欢吃羊肉的朋友，自己烤也行，煮也行，冷水下锅，啥也不用放，一把盐，快乐带给你，草原的味道啊！我讲下一个了。想他了怎么办？出去。练呢，出去。想他了怎么办？喝酒吧。想他了就喝点酒。我想匿名问一个小问题，期待你的回答。如何接受自己一直非常在意的一个身体缺点呢？每想到就很难过无力，但无奈又不像其他缺点一样可以调整，好挣扎与纠结。哦，哎呀，你如果说
你如果是已经非常在意的一个身体缺点，那肯定是就是解决不掉的吧，就是说通过外界通过物理手段解决不掉，其实你也没有别的方法，只有接受。这样的朋友呢，我其实还有的，这样的朋友我是有的啊。处理的比较好的呢，就是很幽默，还天天拿这个东西开自己玩笑的，是吧？也就过去了。我也见过处理的不好的，哎呀，就是不愿意接受这个自己身体的这个缺点，然后呢，每次还遮遮掩掩。尤其别人提到的时候，其实别人也没说，但是万一就是他就会联想到自己的时候，最后都活得特别痛苦，这是我见过的啊，这是没办法的。当然有了这种不幸啊，有了这个身体缺陷肯定是一种不幸。你已经有了一个不幸，你不接受这个不幸，你就会有第二个不幸，你就有两个不幸了。如果你已经有了一个不幸，你接受了这个不幸，你就只有一个不幸。我说完了，我这属于站着说话不腰疼啊，朋友。我这个呢，确实，我也不知道您是什么身体缺点，肯定是给你带来了很多痛苦。但是呢，我只能以我个人经验来看呢，我身上发生不幸的事，我也是这么处理的。就是不幸的事情就是这样的，痛苦就是这样的。一个痛苦发生了就是一个痛苦，而且发生了你是抹不掉的，就是一个痛苦。你对待这个痛苦的态度决定你还会不会再遭受一次痛苦。为什么说福无双至，祸不单行呢？祖宗的智慧。为什么说祸不单行呢？你有了一个祸，你处理不好这个祸，你就又来一个。好吧，我这确实站着说话不腰疼啊，但是这是我只能说我自己就是这么处理我的痛苦和我的不幸的啊。你就只能是接受他，跟他相处，逗逗他，不在乎他，哎，就过去了，就这一个不幸了，然后就可以去快乐的接受别的事情了。只能这样。你明明是坐着说话，我万没有想到是从这个角度挑我的毛病啊！那我坐着说话，我腰也挺疼的，其实行吧？朋友啊，哎呀呀呀！确实太多人才了，太坏的很呀，坏人太多了呀。吃羊肉吧，羊肉不膻啊！刚又有人问我，羊肉不可能膻啊，我这卖的羊肉是不可能膻的，好吧？自己愿意在家烹饪的朋友多的买那个5斤装的，不愿意烹饪的就直接买这种包装好的羊腿啊、牛肉干啊，什么都有啊。但是没有一个是膻的，想买膻的确实就对不起了。我特别爱听八卦，啥八卦都喜欢。哎，这个羊腿，他们只是调戏你而已。咋还有骨头？好吓人！羊腿，这骨头都吓人了吗？现在不吃肉吗？平时在家，羊肉怎么做好吃？哎，说好几遍了。那个朋友们给他讲解一下，我们那个5斤装的羊肉怎么做好吃。我念去了啊。我特别爱听八卦，啥八卦都喜欢，但是很多时候又感觉侵犯别人隐私又无意义。听说你不咋喜欢八卦，可以分享一下为啥以及怎么控制的吗？我不知道，我没控制过，我就不太喜欢。我跟你一样，我觉得负担太大，我就知道了的话，我要不要说呢？因为我特别不愿意撒谎，我很痛苦撒谎的话。但是你说我一旦知道了，那我怎么办呢？我就不能装作不知道，我解决办法我就是不知道，我就不让自己知道。我是那种有一个人过来说，哎，我跟你说个事，你千万别跟别人说，我就会告诉你，你千万别跟我说，我不想知道。你告诉我，我就会跟别人说，你不许告诉我。我就是这样的，我真的不想知道那么多事。
羊肉膻味说明了什么？哎，羊肉，哎，对，你喜欢听八卦，你就来我们这种小卖部听吧。你看我们这儿也挺多八卦，但是谁也不认识谁。而且我也说出来了，这2000多人听着呢，对吧？大家也都没有压力，熟人的八卦就少打听啊，少打听，打听清楚是病。听听这种无关紧要的八卦不就好了吗？哎，羊肉膻说明什么？羊肉膻说明羊肉不好啊。我们这羊肉是不可能膻的啊。知道多都是病，对。你肾太好了，你不上厕所。33岁的人呢会尿在地铁上，而35岁的人代谢慢。我真谢谢你，我这怎么还有代谢慢都出来了？没点好词吗？代谢慢，内循环。你们播会儿吧，我缓缓，我调整一下心情，我循环一会儿。你们播会儿吧。刚有人问羊肉呢，给那个老朋友给新朋友讲讲羊肉。哎呀，我应该是因为老出汗，我老跟你们聊天，我一直出汗，所以这个水分也就离开身体了。刚进来咋了呀？没咋个，刚进来可以买点羊肉。哎呦，这个白月光今天卖了很多啊，确实这个520的朋友们还是对白月光有点感觉的。自然酒6种葡萄自然发酵的自然酒啊，肯定不会有那种添加呀、肥料啊都没有啊，全过程都是传统农业的那种，甚至都没过滤啊，都是直接灌装，好喝的，春天的味道，清爽，微酸，推荐啊，果香花香，这个酒就叫白月光。冰着喝挺好喝，哎，已经专业了。我的这个顾客朋友们已经都非常专业了。不过520的才来看你直播，你今年没过嘛，是吧？别搁那装，你去年没过，前年没过，明年不过，早晚用得上啊！整一瓶白月光送给你的白月光，让白月光知道他原来曾经是白月光啊！你就说我说的，说白月光都得喝白月光，这酒名起的就挺好。我白月光，不要老整这种让我羞涩的，尴尬。我接着念信了啊，哥，明天直播吗？你直播我背单词背得快一点。我明儿不播了啊，我明儿那个要有点事儿，哎，我怎么事儿的？我现在这么多事儿，我好容易找着一个快乐的小卖部工作，怎么事儿又多起来了？明天有事儿啊，不好意思啊。如果有幸的话，我就在办事儿之前，因为约的时间比较晚，要吃还不是晚饭，还是宵夜。就办事之前，可能要是可以的话播一会儿，不行的话明天就算了，就后天。明天要去卖啥？这个酒啊，白月光啊，白月光白葡萄酒。
6种葡萄的自然酒。蛋总，请问你经常喝酒会不会痛风？问对人了。这样啊，首先，我以下描述都是我自己从这个医学刊物上看来的。我甚至自己读过这么厚的一本痛风，叫什么？华西医院出的叫什么痛风患者什么医疗干预指南什么的，就医生看的我也看过。我就很怕这个事儿。然后痛风的论文我也是常年都追踪的啊。首先要讲一下，不构成医疗建议啊。首先，第一，痛风的主要成因是遗传啊，就是吃喝喝呢根本不是主要成因，主要成因是遗传。这可能让你能放心一些。第二，据最新研究表明，我看到的啊，最新研究表明，饮食能对痛风的影响因子是不超过5%的。反正呢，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呢？咱也不知道。这科学的研究呢，总是会被推翻，但是它让我的心情很好。我也没痛风，我酒也没少喝，我还不爱吃内脏，天天这羊肉牛肉的是吧？啥也没少吃。分享给你，啊。反正就尽量呗，对吧？酒还是少喝，还是注意点好。那肯定还是注意点好。还有吗？还有一条，我想问问他，如果一个人把以前的事都忘记了，把自己当成18岁重新活一遍，这是一件好事吗？会有什么结果呢？啥意思？你啥都忘了，就回到18岁重新活一遍，这是一件好事吗？会有什么结果呢？我不知道啊。你要问我呢，我肯定是不想再活一遍了。我觉得我现在这样挺好，再活一遍我指不定活成啥样。但是很有意思，我这个问题看似无厘头啊，我还真的过年的时候呢，跟几个大哥喝酒，是那种很厉害的企业家，很厉害。哎，大家喝酒呢，他们居然也无聊的谈起了这个问题，就说如果让你忘掉现在的一切，你还是你啊，但是你没有现在的成就，你也没有这些知识，回到年轻的时候重新活一遍，你愿不愿意？然后那些身家很那什么的，就是很厉害的企业家，全都选择了愿意。就是他们认为，只要他们年轻，再给他们机会，再来一遍，他们还是可以过得很好快乐啊。这是不同人的不同的性格吧。反正我是不愿意啊，就是我感觉我侥幸成分太大。我没有什么最喜欢的橘酒，我觉得这款橘酒就不错啊。这个是有一股橘子罐头的味道，欢桃好朋友出的，来自我的好朋友贺一曼女士，欢桃经常去的。冰饮就会有那个橘子罐头的香味、甜味儿。大家随便那个可以继续给我们投稿啊，再来继续了啊。你好，但不知你是否还记得多年前你的午夜旧电台？当时我多次找你连线咨询感情问题，那时你还是帅帅的小伙模样，如今已略显沧桑。曾经苦于爱情的女孩，如今新婚了，感慨啊，正在520甜蜜 dating， 遥祝你520快乐，不知能否抽到你的小零食和快乐水，传递幸福。你为啥觉得你我
就是我现在就会快乐的读完这个。那时你还是帅帅的小伙模样，如今已略显沧桑。曾经苦于爱情的女孩，如今新婚快乐。我正在520甜蜜 dating， 遥祝你520快乐。送同事，这个我也不知道送他啥了，但是我为了显得我很大方，显得我不生气啊，同事们，看着有啥奖品，比如这个牛脆脆吧，番茄啥的，可以，送，新婚快乐。送点没事，大大方方出来混吧。谁让你曾经是帅帅的小伙模样来着呢？大大方方啊，送点。不生气啊？那怎么能生气呢？根本不往心里去。不往心里去啊！不可能的啊，不可能的。也行啊，那也可以。关键他这个来信还有头像，你知道吧？头像双击变大以后呢，穿的还是婚纱，生怕我不信，生怕我感受不到他现在有多幸福。好好的啊，好好过，吃点番茄，喝点黄酒，啊，早生贵子啥的。啥玩意儿？眼镜能不能讲一下？购物体验太差了。不是兄弟，这眼镜有啥好讲的呀？这眼镜就是所见即所得，你看到的就是你收到的，就长这样。你挑一个你喜欢的颜色、款式就这样。你说，我也不知道人家那些专业主播可能能给你讲一些啥吧。我确实，我们是个干小卖部的。这个眼镜呢，你如果认识我的话，你会发现我已经戴个7、8年了，就说明它应该挺舒服的，是吧？不然我早换了嘛。我戴了很多年，我一直也没换过眼镜，我一直都是这个镜架。它也没啥了，我选择它主要是因为我觉得挺好看的。后来戴上呢，它也没有让我觉得不适，我就戴了很多年，我也就能讲这么多。我这是同色，我戴的是古铜色，消气儿。刚那个朋友打个一串感叹号，可能是刷半天我没看见。这眼镜呢，如果你的脸型啊，就是像我这样的，应该就会特合适。但你看这个模特呢，这小尖脸是不是也行，是吧？你自己感受，它也能配度数。配度数呢，你就把测好光，把度数发给他，要额外这个配度数有度数的钱哈。你要图好看呢，就是单买这一副的价格。我觉得挺好看的，反正我都戴好多年，我也懒得换了。花卷没有了吗？哎，花卷没有了吗？不应该呀，这是来回购的，发现花卷没有，有可能。哎呀，行，刚这个朋友感叹号归感叹号，还是买了好像。我这个眼镜每天都是大家来问问也不买，可以。确实是挺喜欢这眼镜，但是我也没讲啥信息量呀，这为啥都促成你购买了呢？这不就是你看到的就这样吗？我没说什么，挺轻的。眼镜形状是正圆吗？我觉得是正圆啊，这不是也挺明显的吗？挺轻的，而且你要想啊，我可是天天喝多啊，我天天喝多，我一喝多这眼镜经常扔的到处都是。它其实有时候都压变形了，就有时候这镜腿都压歪了，就睡醒之后，
但是呢，掰回来就还能戴，也不用怎么修复。我就觉得它这个镜架材质，我也不知道人家啥材质。我有一次这个镜腿的这儿都已经掰成那样了，然后自己给它掰回来了，就也能戴，也没有什么损坏，就这挺好的。有没有没度数的？你直接买它就是没度数的，你不跟他说度数，他就是直接给你一个没度数的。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酒鬼考验之后，你像我的好朋友程璐呢，他跟我有一样的痛苦，他也爱喝酒。他后来他就做个这个近视眼手术，为啥呢？他就把眼镜压坏，他眼镜就压坏，他就嫌烦，他就做那个近视眼手术。但我就一直没做，就因为我这眼镜就没压坏，就是带这个在马路上走会不会撞款？这我不知道啊，有点难吧？你们在街上这也不太常见哈，我也不知道为啥这个戴的人不多，我很喜欢，我觉得这眼镜很有意思。接着啊，咱们电台继续了哈。晚上好，蛋。现在很多朋友都直接给我发个鸡蛋，也不说李蛋，也不说啥。花卷还真没了呀，我看看，我问问啊。好像有吧，他们没说我，给他们谈个花卷，好多人问花卷。蛋，晚上好，我是一名高三生。哎呀，这高三生咋就别看了呀？别看直播了，高三生。最近每天浑浑噩噩看你直播，看到半夜，状态很差，怪我了，又是我不好了。哼，怪我了。哎呀，但这次模拟考个全市第一。才520啊，秀恩爱就算了，刚这些秀恩爱的我也不说啥了。这咋这谢我了，全是第一，这个也能是谢我了？是要谢我吗？我本想以这次的失败激励自己好好学习，但是无果。我知道自己状态不对，但不知道如何调整。你作为过来人，告诉我应该怎么办？我真服了，纯气人的。你最好是高三生，你要是个大人在这瞎写气我啊！你这 ID 我也能查到啊！你小心我给你寄牛脆脆，我把它泡水让它不脆，我寄给你。插出去吧，这还怎么调整啊？全市第一，咋办呢？平平无奇上个伟大呗，还能咋办呢？哎，蛋，我1个小时吃了6个番茄，我不会出事儿吧？1个小时吃了6个番茄，不会出事吧？不会啊，我刚也吃了很多，没事的。问题不大，我也5个了，没问题啊，才6个，不会的，他吃过7个，对，我就吃过7个。今天挂点咖啡咋没挂？我就跟你说啊，你只要在这个直播干久了，天底下最奇怪的问题你都能碰到。我真觉得啊，哎呀，真的是想不到，谁能想到当初我只是那么不经意的挂个，现在不挂还不舒服了。挂点咖啡推荐给大家。这个新来的朋友可能不知道，这个是我们以前也是卖好几千的那种爆品。他们喜欢这个直播间总喜欢说什么卖爆了，这个单品爆品啊，爆品加购什么的。
其实说的比较夸张，其实也就是1000盒、2000盒，就是大家喜欢用这个爆这个字显得厉害，没那么厉害，就1000盒、2000盒。这个也是啊，这个应该是2000盒、3000盒的那个水平，你们看着按需购买啊，一边一个，好的。为什么呀？好荒谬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需求呢？关键是，这样看着平衡是吗？这样你看着舒服？好了吗？好了，我们就继续了啊。离不离谱？其实我也好久没挂了，我还觉得挺好玩的。它关键很香，它真的有股那个咖啡的香味儿。哎，我们还有2分钟发个券啊！我们这个电台继续，然后你们该买点啥买点啥。挂耳显联想，我也没有想到呀，我倒不是为了这个啊，朋友。既然你这么说呢，那我也挺高兴的。买花卷是花卷，好像一直没有啊，好像是花卷是没有，我给你看看吧，我自己翻翻。呼呼呼呼呼！哎呀，真的卖光了吗？我的花卷嘞，花卷你去哪儿了？真的卖没了，没有了，没有了呀！哎，今天有牛胸口了吗？我的同事们，今天有牛胸口了吗？居然，天哪！牛胸口居然有了吗？那个牛胸口，错过的朋友记得买。我一直以为那个牛胸口已经断货了，如果有牛胸口的话，千万记得买，那个贼香，贼香。只要你爱吃胸口，哎，就这玩意儿。它上面是有大块的黄的那个胸口油，牛肥膘。它就是一块胸口油，完了呢，你把它拿回去，你微波炉也行，空气炸锅也行，铁锅也行，你加热以后，它就是奶香的、脆的。要加热，它那么一大块油，你不加热，你是不是吃也太火了？他们官方推荐是蒸着吃，我从来没有蒸着吃过，你也可以试试。我都是烤，把它烤热。哎呀，见笑啊！就把那个牛油呢烤出来很多，就烤完了以后，那个烤盘里啊。锡纸盘里都有很多油，烤出来以后呢，就让这个牛油变得很脆，然后一股奶香味儿。这个牛胸口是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它每次就货不多，今天有350袋吗？这个是上次的词儿吧？这个是上次有350袋，我不知道这次有多少啊？你们确认一下，这玩意儿它每次产量有限，它就不是每次都有。你如果吃不了那么大块的肥油，你就去买那个牛肥瘦。只会用空气炸锅，我就是用空气炸锅啊。烤多久？空气炸锅180度10分钟就可以了。今天有350袋，这个走过路过不要错过，这玩意儿，这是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我今天要不是为了试这个新品这个羊肉串，还有这个吃这个羊腿，我就吃牛胸口了。但是不是有这个新东西，我就试了一下这个羊肉串。这牛胸口是贼香，胸口油你去吃那个涮潮汕火锅那个脆脆的那个，对吧？就那玩意儿，但是它是一大块黄的，就是图片上这样一大，它那个瘦肉也很大一块，牛油也很大一块，就它是一大块啊，合在一起的。然后它是风干过的，就那个瘦肉部分也很好吃，很香，很有味儿。为什么呢？因为它风干的时间够久，它就有那个风干的味道。你说太阳的味道也行，大自然的味道也行，或者说你们如果吃过腊肉，就说有那种辣香味，就是那种风味。它是瘦肉的部分也很好吃，虽然肥肉的部分格外推荐。这1个小时吃个有个番茄的朋友不会出事的，你再吃点牛胸口就好了。你好，请问现在投稿还有机会被读吗？会。想问但喝多了酒醒尴尬怎么办？包括但不限于给朋友、同事、前男友发消息，第2天只想消除记忆。上周回家还吐车上了，吐车上真的200，
转给司机了，马上30岁生日了，接受不了30岁的人生领悟是吐车上200。少喝点啊，少喝点啊，朋友，这一定要少喝点。给朋友、同事、前男友乱发消息这种呢，属于绝症。什么玩意儿？9蛋9蛋，啥玩意儿？9蛋999，啥意思？999，看不懂啊。这个绝症啊，给前男友发消息这种，这是绝症，治不好的。比较科学的方法，我个人行之有效的方法啊，怕自己乱发消息，喝醉之前把手机给别人啊，觉得不行的话把手机给别人。酒推点酒，白月光啊。今天就是这个白月光卖的很好。这是6种葡萄在一起做的自然酒的白葡萄酒啊，冰饮，春天的味道，花香果香，度数不高，12度，很清爽，就喝下去了，也是有风味的啊。好吧，我喝多了喜欢抱别人怎么办？哎，人家同意朋友就没啥事呗，你就是别往陌生人身边凑吧，离陌生人远点。乱发消息这个事儿有一个方法，这个喝酒的时候你可以试一下，你下次可以这么试一下。就你们一帮朋友喝酒呢，大家把手机落在一起，谁看手机谁罚一杯，就你们试一下，谁看手机就罚一杯。然后那个时候你可能也能直面内心了，你会发现你确实就是想给前男友发信息。那就发呗，大大方方发呗，是吧？那有啥的呢？你又没删，你这前男友你都没拉黑没删，就说明是吧？自己把握，快30的人了，自己把握，别吐人车上了啊！这吐车上这是更严重啊！给前男友发消息不算啥，但是吐车上真是200呀！别吐人车上啊！实在对自己没有这种把握啊，喝酒没把握呢，上车之前啊，吐好了再上车，好吧？去厕所那什么一下，但尽量别吐啊，少喝点。归根结底还是少喝点。你喝点这种酒，不至于喝那么大。12度的酒喝一喝嘛也晕了，别喝的那么醉啊！喝那么醉怎么都不好，你多不舒服呀！你别看我那么爱喝酒，我几乎不吐。我就是很不幸的时候有一些坏朋友灌我平时不喝的酒也会吐，但我要让我喝我自己的酒，我是不会吐的。喝我自己在我自己的节奏里喝酒是不会吐的，只会喝醉。尽量不要喝吐，喝吐特别不好。喝吐这个烧食管，你的胃酸比酒精对你的食道破坏力是大的。你喝50多度的酒都不如你吐一口对你这个伤害大。别的事儿你可以不听我的，喝酒的事儿你最好还是听我的。大家在问分开能不能做朋友，管你们呢。问这种问题就是想做朋友嘛？你问什么呀？你不就是分开了想做朋友，在这问啊，分开了能不能做朋友呀？听他们不让我接着做朋友了，那我能不能做朋友呀？你就做嘛，你不就是想做朋友吗？你管别人咋说呢？而且你做的是朋友吗？自己想想啊。请问李诞之前脂肪肝怎么治好的？我不是说我又要推荐我这些破玩意儿啊，我真不是说我非得要推荐我这些破玩意儿啊，但是确实你要多吃这些黄瓜呀、番茄呀、肉啊，少吃糖啊、碳水啊，它确实对脂肪肝是有好处的。真的
少吃糖，少吃碳水，就是有好处的。吃的咋那么多？下次多搞点品类。小卖铺啊，见效了。我们这个小卖部呢，就是一个很多都是朋友的品。哎，大家都对悠着点。喝酒嘛，随着年纪的增长呢，就是喝的少一点，喝的好一点啊，就是喝点这种好一点的酒。然后呢，你喝着也挺开心，也挺舒服。哎，还能讲讲故事是吧？6种葡萄呀，自然酒呀，哎，还能跟朋友有点谈资。别喝吐了是吧？高高兴兴回家，看会儿这个神经病挂着咖啡在这跟你直播，不挺好吗？脂肪肝还好了，对不对？少喝点酒，少喝点酒。我们这也是朋友的，这个也是我一个好朋友。今天听说我们这个是520，特意给我们拿来一个白月光，这很适合哈。有生牛肉吗？我好像没挂。其实那个买巴尔家也卖生牛肉，他那个牛肉吧，我倒没觉得怎么样，但我确实我个人爱吃。我发现他那个有那个羊肉，我就一直在吃他那个羊肉。他那个牛肉也没有好，也没有不好，就是但是我跟你说实话，就是我没咋吃。但是呢，他们都是同一个牧场的，他家羊肉那么好，牛肉肯定也没问题。我只能说我没咋吃，因为我就是喜欢吃那个羊，我喜欢吃羊肉。那牛肉我喜欢吃这个做好的牛肉干啥的，我没煮那个牛肉。牛肉嘛，我们爱吃炖牛肉，这个技术吧需要用高压锅，我不爱用我不敢用高压锅。完了呢，煎牛排吧，我觉得也能吃，就是不如吃羊肉幸福。我也有时候也吃牛排，但是就是觉得咋吃都不如吃羊肉香。炖牛肉我是很爱吃的，你有这个水平，你自己能做，你就可以买点那个牛肉。牛肉肯定没问题，但我水平差，我觉得羊肉不挑人，这个牛肉肯定是没问题，但这个就做法就没那么简单了。我觉得牛肉做起来就不是说没有那个羊肉做起来那么简单，但是可能是我太笨了。你可能觉得煎一下也就挺好吃，或者你也会炖，你也会把它做成菜，煮成牛肉汤，它好吃是好吃，但是我不太会做，我就没咋吃。我就爱吃羊肉，我那羊肉太简单了，我那羊肉就直接扔到冷水里一煮开了一吃贼开心，或者扔空气炸锅一烤个10来分钟一吃贼开心。这个牛肉吧就因为我吃过，就是我妈妈做的羊肉呢，我煮的呢就跟它就差不多，只要羊肉好，我吃的就感觉没有比我妈煮的差很多。但是牛肉我不能接受我做的那么难吃，我就吃过我妈做的那个很好吃的版本。好吧，这玩意儿就是你厨艺 OK， 你就买牛肉没问题啊，就牛肉是没问题的，就看你自己厨艺了。你厨艺像我一样菜，你就别买了。再发点券，一会儿吧，11点半的时候再发。羊肉你怎么吃？就冷水下锅一煮。那个薄片牛肉干好吃吗？好吃。哎，对，我就吃这种做好的，就直接吃了。哇，花卷回来了！刚一直问花卷的朋友们，花卷回来了。这个就直接吃了。我今天不吃了，我到点了，我不能再吃了。我这个假装16+8还是要坚持的。可以给你们展示一下刚来的朋友，就是牛肉的薄片风干烤干。我刚吃很多了，刚刚是一个完整的一桶，吃剩这点了，脆的很好咬，就是这种感觉，非常好吃。今晚丢纸条那个故事很好，那是很好，大家还可以接着发，我们还没要下班呢，大家可以有什么好玩的故事可以接着给我们这个小卖部普通店员发，问题啥的想交流的都可以，还会接着送礼物，应该是远远没有送完的，还有很多礼物。我们这午夜电台嘛，越到半夜会礼物越那什么一点。塞牙嘛，正在正畸，不塞牙，但你正在正畸，应该没事吧？你正畸也得吃饭啊，不至于啊，这不塞牙。
闻闻味儿得了，我不配。轻度脂肪肝，你有轻度脂肪肝，你家族有遗传糖尿病史，你记住了吗？你不能再吃了，闻闻咖啡味儿就可以了，不能再吃了。好的。原味好吃啊！咬肌不怕长咬肌的，喜欢有点嚼劲儿的，你就吃这个条的，贼干。怕长咬肌的，牙口不想长那啥的，你就整点这个脆脆啊。说这个牛脆脆没见过，哎，你试试啊，这个真的是很别致的一款产品，你应该在别处也很少见，很好吃。然后你也可以，你要就说想吃传统牛肉干，我们有那碳烤牛肉粒，那个呢就是软软的，不是很硬的牛肉，那比较好咬，看你个人需求，都好吃。你问我好不好吃，都好吃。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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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刚刚这个问花卷的朋友们问的那么激动，肯定发现没有就走了，是不是？这也没啥人买花卷啊，这还是买这个牛肉的多呀。刚来的朋友们、老朋友们，今天有牛胸口啊，牛胸口肥香，就是牛肥瘦的加强版本。如果你觉得牛肥瘦那个肥还不够过瘾，就整这个牛胸口，这么大块的黄油，这么大块的那个瘦肉，给我30秒。哎，那我不能再吃了，我就给你们看看。怎么样？我没想到他今天还能有，数量有限啊，卖完收工吧。看这个胸口油，这大小，喜欢吃牛胸口的朋友们，不要错过呀！它这个瘦肉部分也很好吃啊，因为它们都是长在一起去风干的，很香，很香。官方推荐是蒸熟，我推荐是空气炸锅。哎，或者就是铁锅扒拉把它弄热，因为你要把这个牛油弄出那种焦脆的感觉。我明天起来必吃这个啊！不对，我刚说过我明天起来要煮羊肉吃。哎，恨自己。那我明天晚上吃这个不行，我明天晚上还约了人。哎，空气炸锅180度10分钟。那你自己掌握。其实我这个反复热过，等于说180度我热过它2次10分钟，也没怎么样，还是很好吃，就说明它不怕加热，它每次加热就会把这个油逼出来一点。你可以饭前吃。刚刚有说有没有鸡，也有啊，有那个，但是鸡也是炸鸡，就是那个圣农那个炸鸡，那玩意儿也挺好吃。现在吃不行啊，不要诱惑我呀！我是一个意志很坚定的人，不要诱惑我。你没发现我连番茄都不吃了吗？我这过点儿不吃就不吃了，番茄都不吃了。没有投稿了吗？我看看啊，好像没有。哎呀，这怎么还来工作了？这会儿我这播着回工作不合适吧？啦啦啦啦啦啦，看一眼，投稿就给这个收留520心碎人电台投稿私信蛋的小卖部。投稿持续在收，稍等。好的，我的同事去整给了。咱们闲聊一会儿，一会儿就继续念投稿。午夜电台啊，继续。怎么没有牛脆脆了？不可能啊！
别吓我啊！这个他已经答应我供货充足了，肯定是有的。我几点睡觉？我一会儿把这个投稿都念完呗。今天你腰椎是真好，哎，也不行，也是强撑着。我这是个轮椅，其实。你能不能吃一个脆脆？我不吃了，我那个16+8，好吃的很啊。这个买过的朋友可以帮我解释一下，我真不吃了，我这个控制一下。闻闻咖啡得了。下次躺着播。你以为我没动过这个心思啊？你以为我没想过？实在是有点太不像话了。那主要还是得吃东西，我自己也得吃呀。那你说我这咋不讲不讲的也得给人坐着吧，躺着有点太不像话了吧？也不是不行啊，我找到一个舒适的我就躺。有白发怎么办？剃光啊。下次上按摩椅。闻咖啡，不吃东西了就闻闻味儿还不行啊？富民长乐超级好喝，对的。我主要今天真的在机场，哎，很巧遇到了这个选豆子的这个人，他还真的是一个飞向在全世界范围内飞着常年收咖啡豆的人，我觉得还挺有意思。你看他这个豆子，我可以试试拼配的哈，这么多种。这咖啡真是设计来挂耳朵的吗？不是啊，不是，它是这样啊，它是这样，哎，这样，哗，把水倒上去，哗，然后哎，好吧。这要撕开啊，撕开倒水喝啊。但是呢，我因为要挂耳，我就不撕开了。你们可以买这个豆，但是你不用非得自己磨，你也可以让它磨好发给你。这个豆反馈很好。私信正在整理中，一会儿读。这个豆反馈很好啊，每次都卖的很好。之前一直断货，最近刚加了。今天就是机场那个大哥给我讲，他们去，你看这个巴西埃塞俄比亚、哥伦比亚，他就给我讲，他去哥伦比亚收咖啡豆会遇到什么样的人，去那个南美是什么样的人，非洲什么样的人，这种生活也挺有意思的，飞到全球各地去收咖啡豆，也是个生意，也能养活自己，还能遇到那么多事儿。买个牛脆脆支持一下的，感谢，但是你不用支持我呀，这个很好吃，你不用支持我是什么意思？就是好吃，你不会后悔的，你支持他就可以了，你不用支持我，感谢你。云南的豆子，对啊，他也收过，他还给我讲了讲，他说现在云南呢，他说他最早在云南收豆子的时候都没有标准化，也没有协会，那个时候云南豆里还经常会收到不干不净的掺个石头的什么的。那现在的云南豆也都很好了，他算是很资深的这种搞咖啡豆的人，很有意思。什么时候开始电台？等我的同事把这个最后一波小故事收集好了，我们就开始。其实刚已经开始了很久了，已经刚念了一大波了。买了番茄，倒了滋你。
明天还念吗？明天应该播不成了，明天有事。西红柿真的超级好吃，真的超级好吃。对不起，太饿了，退出了，拜拜。能理解，那我也没吃啊，这咋还看茶了呢？你不是看这个看茶了吧？这食欲也太好了，看这个都能给你看茶了。好多问你耳朵怎么？这挂耳咖啡啊，挂耳咖啡。第一次买了牛脆脆，这次搞个牛胸口。只要对牛油没有排斥的，它甚至都不腻。我觉得它完全不是肥肉的那种腻，它是那种爽脆的感觉，奶香味儿的。你吃过牛肉火锅那个牛胸口，它是不腻的，完全不腻。你只要能接受这个牛胸口，就是你吃去吧。这个东西真的是，这产品就是每次不多，这玩意儿太过瘾了。这个我给朋友们吃还没有不服的，这个东西这我在内蒙都没有这么做法的啊。就是牛胸口我们当然也吃过，但是它这种风干了做成还精选出一块一块肥瘦相间的，完了你还能再烤着加热吃的，我们在内蒙也没这么吃过啊，顶多也是煮好了一大锅里有牛胸口，拿刀割着吃一吃，或者烤串烤一烤。哎，没有说这种肥瘦相间做好的。这个产品也是我的这个哈尼牧场的朋友的一个研发啊，我很喜欢它这个。熟的，它是熟的，它已经是熟的，但你回去肯定要加热一下吧。你直接凉着吃吃这个是不是有点太狠了，兄弟？我也不反对啊，但是你最好不要呗，还是热着吃啊。这确实，我们小时候还没有这么个吃法，但是它这种做法真是我太喜欢了，我太喜欢。它那个肥油和那个风干瘦肉那种结合，哎呀，要命的很呀，要命的很呀！这个东西啊，它这个东西呢，就是产量不高，它因为它每次要攒够这么多牛胸口完整的，就是这个完整的肉，它这还也不是拼在一起了，它都是完整的肉，它要攒够这些货也得需要时间，它还要风干也需要时间，再去烤制，所以它这个东西就每次也没太多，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今天有你们就可以买点啊，别常温保存呗，冷藏呗，常温保存倒是不是说不行哈。常温避光15天，冷鲜保存30天，冷冻保存180天。但是呢，你买了呢，它肯定是你拍了，它才去给你弄的，就是才去烤。但现在已经都风干了。哎呦，不仅发来了烟雾啊！好，来有投稿了。有投稿了，来一个啊！35岁终于干了喜欢的工作，但工作性质不咋稳定，等于收入也不稳定，咋整？在线等，这就是喜欢的代价呀，朋友。你的喜欢值不值钱嘛？你的喜欢值钱就没得整啊，没整啊。微波炉加热也可以啊。35岁，你说你35岁终于找到了喜欢的工作工作不稳定，收入不稳定，那我就推断，第一，你肯定以前做过很多其他工作；第二，你应该有一些空余时间，找个兼职，挣点外快就得了，还是保留一个喜欢的工作吧，挺难得的，能有喜欢的工作，还是在35岁上。你实在觉得钱紧张，就去干点兼职，就是累一点呗，这不就喜欢的代价吗？然后再打磨。你如果真的是你喜欢的工作，没道理的啊，肯定会越来越能干好的，最后一直干不好，你也就不喜欢了，对不对？你干着发现怎么一直干不好，一直没有钱，这啥破工作呀，不喜欢了，不也得救了吗？有居酒卖吗？有居酒，
这个它还挺橘酒的，它还真是喝着有一股橘子罐头的味道。再来，和一个男生玩的很好，我俩平时出门都坐地铁走路，我有点 crush 他的。这年轻人聊，这个年轻人的语法都这样，我有点 crush 他的，我有点 crush 他的。行，他也对我很好，结果最近发现他是家庭资产数十亿的富二代。哎，这个在往下念之前呢，先给大家推荐一款咖啡豆啊，大家可以保持一个清醒啊，保持一个清醒啊！我也是要接受这么大的冲击，我也要保持一个清醒啊！大家可以买点咖啡豆啊。哎呀，也可以吃点牛胸口压压惊啊，很香的啊。今天这个是我这还往下念吗？咱们配听吗？这故事感觉不配听啊。反正这个啊，这个很好吃，很香很香，奶香味儿。他也对我超好，结果最近发现他是家庭资产数十亿的富二代，忽然就觉得自己不配了。虽然他并不知道我知道他是富二代了，但是忽然就是觉得两个人不可能了，悲伤那么大。沾沾喜气，沾沾喜气是什么？你们不要这么离谱好吗？沾沾喜气。接好运，接好运，接过亿资产男友，接好运来。我真服了。我这直播间，我这小卖铺有好人吗？人家悲伤那么大，你们在这接好运，接泼天的富贵。哎呀，是不是要发券了？先发个券吧。你说这故事，你说咋回答呀？也不知道咋回答。家庭资产数十亿的富二代，超纲了呀！哎呀，超纲了。也有可能是假的吧，姐妹，你这样，你先把，你这会儿再看吧，你假装不经意，你把我这个小卖部啊，你分享给他。我先不说话，你分享给他，你分享给他，我再说，咱们不暴露你的身份啊。你分享好了吗？分享好了哈。哎，刚刚这个打开小卖部的朋友你好，哎，你可能很奇怪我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你的微信里，是吧？就被人分享过来了。我是特意为你开的这个直播，听说你家里比较有这个啊，有一些财产吧，啊，你可以买点这个牛胸口啊。我们这个牧场呢叫哈尼牧场，你也可以买这个牧场啊，都随意，随你便，好吧？你买这个牧场呢，你就跟我联系。你要是只是想买点牛胸口，咱们交个朋友呢，你就先下个100单，啊，没别的意思，就是听说了点事儿，啊，适合你。这个呢，如果你吃点好的嘛，咱们这注意身体，那么多钱还得花呢，是吧？整点牛胸口啊。好了，退出去吧，买好了就别看了，后面的话你不能听了，后面的话就你就不能听了，别听了啊。哎呀 ，crush， 我有点 crush 他的，悲伤那么大，悲从何来？
觉得你俩不可能了。这个钱是一道鸿沟，这不钱这不是都是帮助人做成想做的事儿吗？啊，姐妹儿，咱不行试试呗。你管他呢，你就当不知道。好吧。哈尼牧场，这个哈尼牧场的老板也在看直播，他给我发了个微信说，问一问公子如果要羊，提前跟我说，我从内蒙找人给他赶过去，大概需要15天左右。我的朋友也都蛮有出息的啊，比那个接好运的也强不到哪儿去。我觉得你这样啊，姐妹儿，这个有个这个家跟这个资产数十亿富二代可能要这个 Snow Day 的老板也在看直播，这太没有正事了，你们让我很怀疑你们的企业效益。你们不会这两家企业就靠我这一个小小的小卖部在支撑吧？这大半夜怎么都在这看直播？我这老板说让公子把我们收了吧，我们给他们做情侣定制服装。太有出息了。行，哎，我的天哪！我应聘赶羊。你这个故事能不能续更？对，我是这么想，这故事不能停更。所以姐妹儿，你就为了我们小卖部现在2500多人，喝一麦也在看，行，这个卖这个葡萄女孩这个也在看，他也没正事儿。你呢，为了这个故事不停更啊，你就当为了我们吧。他还挺小心，他给我们发私信，他叫默默啊，他就是那个默默啊，神奇的默默，就是没名字。姐妹儿啊，上啊！公子介意多一个男宝吗？我有虫草，你能帮我卖吗？我觉得哈，我倒不是说非得问问我们啊，我是觉得这故事不能戛然而止啊，这故事就停在悲伤那么大，这不是一个结局啊，悲伤那么大可不是一个好结局啊。你们俩可不可能不知道啊？我觉得一切皆有可能，好不好？这家庭资产数十亿的富二代也没有想到，在一个小小的小卖部有2000多人议论他，对不对？所以一切皆有可能。他这一辈子都没想过会被这些人在这背后议论他，啊，有人要给他放羊，有人要卖他牛肉干，所以说这种事他就没有想到。那谁知道呢？你跟他在一起这种事他也没有想到呀，这说不准的呀。啊，你先这520还没过呢，还有30多分钟，你先给他个震撼，你听我的啊，你现在就去打开他微信，给他发个5块2 5.20，你看看他作何反应啊？算你狠心，你发个52，咱们今天不过吧啊，咱们舍不得孩子套不上岗，咱们就先52，咱们就先发过去，哎，吓死他！身家数十亿，想必这一辈子也没收过这么大的红包吧？震他！啊，先来个52，震他，看看他怎么弄。收个拉黑了，收个拉黑了，你不也死心了吗？是吧？也挺好，52解决一个心病，说多不多，说少不少，52还挺好，我觉得这个掌握的比较好，对不对？冲了！他如果说什么意思，你就以退为进。说你哈，你说哈哈哈，你就哈哈哈，装傻会吧？装傻会吗？不会吗？这样就说，哎，你给他发个52，他一收，他说，哎，什么意思呀？你说，哈，我也不知道，我看别人都在发，我就给你发一个，哈哈哈哈哈。
公子就是这么攒下10亿的。那我也敬公子是条汉子。会的多呀，会的多，35了，会的不多，会的不多，能混到现在。哎呀，咕咕咕咕咕咕咕，今天我们直播间都是这么笑的，咕咕咕咕咕咕咕。还记得那个故事吗？这个是那个第一个故事的女主人公啊，可能来晚的朋友只能看回放了。你来晚，你看回放的之前，你可以先来一瓶这个酒，这是那女主人公。故事我就不能再给你讲了，你先买一瓶吧。橘子罐头的味道啊，对，贪天也可以，贪天是那个男主角，这是我们第一个故事的啊，这两位主人公，你都可以尝尝。公子回了5200万，我觉得不能，我不相信。公子不能资产数十亿都是现金吧？说微信钱包里有5200万，干啥？公子最大的理财是余额宝啊？不能吧？数十亿的故事超越传纸条了。反正哈，姐们儿啊，姐们儿，你那个，你小心啊！第一呢，别遇着骗子，这是最重要的。第二呢，不要害怕呀，你能损失什么？你是喜欢他呀，而且你又不是为了他的那个钱喜欢他，你喜欢他的时候你都不知道他有钱，你会损失什么呢？你如果不去追求这个爱的话，你不就损失一段爱吗？这不很蠢吗？你去追求的话，你最多不还是损失一段爱吗？你怕什么呢？我们啊，不要有那么重的分别心。有钱人也是很可怜的，损失52，有道理，他可能会损失52。你这样吧，那个同事们啊，给他送个番茄，他万一这52损失了，算我的。给这个默默这个姑娘送一箱番茄，美好的祝愿，希望这个资产数十亿的富二代也在不经意之间能吃一口这个番茄吧。送他箱番茄，我一箱番茄撬动他数十亿，看看让你知道什么叫杠杆，什么叫投资啊，什么叫以小博大。行了吧，这回52也不会损失了。你可回来给我们更新啊！你哪怕是编的，你也不能白吃我这箱番茄啊！你吃了番茄，你得动脑筋更新下去啊！看看你们最后啥结局。你做主桌，我做主桌，必须做。公子不得花点钱请我去主持一下？原则上不接主持婚礼的活啊。数十亿的话，重新考虑一下原则。你主持不吉利，你吉利，你去。他们说我不吉利，你把番茄退给我吧，别吃了。好难呀，我好难呀。番茄不香，行吧，姐妹儿。哎呀，这个故事呢，我希望是真的哈，因为这不就偶像剧情节嘛。如果真发生的话，他无论什么结局，感觉都会挺好玩的，是不是？你肯定是一个对于这个默默来说，应该是一生中非常难忘的一个经历，肯定挺有意思的。试试呗，反正你也挺喜欢的，你俩不是还玩的很好吗？啊，冲！
先还有20分钟520就过了，先把52发给他，然后番茄一吃，请他吃番茄。你可以试探他，你这样，你试探他，你说你知道李诞吗？不问他怎么回啊，你都跟他说李诞呢现在在小红书开了个小卖部，经常晚上呢直播，有那种电台，哎，电台呢有很多人投稿自己的感情故事。我那天听到一个故事，我想跟你讲讲。那男孩肯定是吧，看他那意思就是拿个番茄哦什么呀，然后你就说，哎，我那天听说有个男孩啊，家境嘛就很普通，跟我差不多。平时有一个玩的很好的女生朋友呢，哎，他结果发现他那个女生朋友啊，哎，家里很有钱。哎，那个男生呢就跟李诞求助说该怎么办。李诞说呢，让那个男生放弃，你俩不会有结果的。我觉得李诞说的不对，你觉得呢？一个问题丢给他，好不好？解决办法也给你想好了。咕咕咕咕什么？你们来晚了，咕咕咕咕是前面的故事，你们看回放去吧，很好笑。还得是你，你还是你会，我会有啥用啊？我空有一身武艺啊，我会的是多。哎呀，我就是啥？我那天看着一个段子，我笑死。有一个哥们儿分享，说就是很有钱，就富二代，哎，说现在家里有个几千万，说不知道该怎么投资，给我讲，就那个讲段子人说给我讲，然后我呢就跟他从国际形势到金价到比特币到什么能源危机芯片一顿讲，给他讲这个投资布局。然后那个富二代还说，别说你们这个，你这穷归穷，懂的是真多呀。我大概是一样的情况啊，会的是不少。这不520姐，这不坐着给你们巴巴的卖奶片的吗？买奶片吧，支持一下吧，挺不容易的。我看到的一个段子啊，我觉得很好玩，很有意思的一个段子，刚那个是，但也挺真实的。哎，奶片是啥？就这玩意儿，就是你小时候干吃奶粉的那个味道，那个快感。我看看还有信没有？天哪，默默直接回了信。刚刚那个默默，因为我们要给他寄番茄嘛，他就直接回信了。有后续我来更新。他的家庭资产情况我是百度他家庭成员信息查出来的，所以保真，补充一下，不是骗子。太期待了，我入股了，默默。哎，你可得记得我啊，默默。我可是在很多人怀疑你们是假的时候，我就率先送出了1箱番茄啊。勿相忘啊！我也不求别的，以后俩人谈恋爱无聊的时候一起多来逛逛我们小卖部就行了。你说这你们结婚吧，我去，这随份子我也随不起，我就别去了。问你说我1箱番茄去参加你们婚礼，会不会保安不让我进呢？啊，就那啥吧，你俩就以后多来逛逛，就行了，也不求别的了。问问这个爱吃牛胸口吗？这个家庭成员啥的，这百度都能搜出来的人，应该爱吃牛胸口吧？可以吃点牛胸口啊。哎呀，太幽默了。我们可以啊，说我可以从今天收到的所有投稿里选出一个 ID， 说结婚、求婚、单身都可以定制 ID， 那就刚就有一个新婚的，我可以给那个新婚的吧，那气得我半死那个，
说曾经还是一个苦于爱情的女孩，如今新婚快乐。说我曾经是帅帅小伙模样，如今略显沧桑。就这人吧，我给他定制个 ID 吧。他们要是新婚啊还是啥，我就给他一个。好吧，我好好祝福他一下。哎呀，单身这个默默，刚那个默默，如果你需要的话，我也可以给你定制个 ID 啊，表白啊啥的。啊，我可以那个大喊他的名字。你要是害羞的话，你把那小兄弟名字告诉我，我帮你大喊他的名字。这不得吓他一跳。羊腿，今天还有点羊腿。我们这个哈尼牧场的朋友啊，已经利欲熏心了，我不知道这羊腿还能不能好好的发货了。别把羊都给赶着去给这默默送过去了。我们这羊腿还有吗？羊腿还有，刚有人问羊腿还有。哎呀，太逗了。公子公主，老奴来迟了。家庭成员重名了怎么办？那我估计他如果能搜出来，肯定也能看出图片吧。咱不知道啊，等到时候看看回复吧。他们已经不给我发投稿了，他们肯定是我的工作人员们想休息了。哼，你们可以睡，你们如果还有投稿的话就发给我，你们就睡，没事啊，不用盯着。你累了你就休息。不要假装关心我，什么困了休息吧，我不困。我这半夜都听这种故事，我能困吗？一旦喝醉，我没喝酒啊，我这直播哪敢喝酒？不是，就现有的你就发过来嘛，现在有啥发啥，发完你们就睡觉。我这不太会操作，它是另一个号。播到几点？我看看还有没有。他们如果说就没有了，就差不多就睡了。我就是看看还有没有好玩的信读一读，没有了就可以休息。感觉有点醉了，自带3分醉意，来自北方的孤昂，自带3分醉意。他们说投稿没有了，得嘞，那你们睡吧，同事们，你们可以休息了。你们睡吧，你们休息之前，咱们12点把所有的那个券啊，什么券给他们大家都发掉，发掉之后，我再跟他们随便聊会儿，就休息，大家都休息，好吧？好吧，就这么定了。怎么没有？我的还没读。工作人员跟默默失联了，他们骗你。那要不你就发在这儿吧。他们应该不会骗我，我的同事们还是很有这个职业操守的。你们可以继续投稿啊，你们可以继续投稿，我们下回直播的时候接着念啊。我们下回直播的时候还会接着念，你们就接着投稿，没关系的。你的也没读，你就接着投。有的不读可能是因为太短，或者说太泛的问题就算了。你看刚你要是有那种默默那么精彩的，肯定给你读了呀。只能发一条，你把问题写好之后，你一条发过去，你别
你好，回车发现，哎，怎么发不了了呀？对吧？你写好一整条，算了，我明天投个100亿的。不知道呀，他们说木有了呀。只读520相关吗？也不是啊，我们刚才读了半天很多职场的，也很好玩。这是机器人在播吗？这都多长时间了？难怪我的同事们会累啊！你们看都看累了。我也不知道是他们选的投稿。我那个同事是一个很老实的小朋友，他可能觉得你们写的太劲爆了，他不给我分享。就是我那个剪辑师傅很可爱。奶片不是饼干啊，它是吃起来是那种干吃奶粉的东西感觉。我同事说，感觉这样2天24小时，感觉都在见到你。你可以不见我呀，你下播就得了呗，你怎么还管我呢？剪辑师傅是不是大直男？李野，你听到了吗？李野，他们说剪辑师傅是不是大直男？小姑娘没读我的，有一个 CZL 的，你们看一下，你把这个 CZL 的这个信截屏发给我，我看看到底是他是怎么个事儿，是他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确实，我们出差来着，前2天在三亚，哎，就昨天还在拍东西，假装时尚了一会儿，阿玛尼了一会儿吧，他可能天天看我，确实有点烦。他还晕船，应该挺想吐的。CZL 老说没读他的，你给他，我已经让他们去看了，只要有我必须给你读了啊，好吧？还有个叫顺子的，行，就这些朋友啊。风干牛胸口原发出来了吗？你看这是什么？你看这是什么？好吃啊，风干牛胸口。我看还有多少？应该还挺多的啊，还挺多的。刚这个 CZL 非说没读他的，我倒要看看他写的啥。这个牛胸口呀，错过就是比较难，错过就是比较难等啊，比较稀有。有一说一，花卷真好吃，有品位，那个确实很好吃。而且那个我看我那个朋友发，他们在各种电商平台都是什么花卷类目第1名。我确实是控制碳水，不敢猛吃的。那花卷买椒盐味的，朋友们，那确实很好吃。读信，我等他嘛，我等他那个 CZL 的信，等来咱们必须读啊。还有3分钟，然后我们就把所有的券都发掉，然后大家对，咱们把信给他读了，咱们就休息。牛胸口，整一整。西蒙不给发西红柿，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他好多都不给发，你像我们这个呼伦贝尔，咱们西蒙，咱不是咱们西蒙，咱们内蒙的这个
好多这个牛胸口很好吃，但是他们海南啊、云南也不给发，这是物流的问题啊。还真有 CZL， 你还没骗我，你还真有。念了啊，请问李诞之前在 ins 这地儿啊，遇到喜欢的男生，碰到的时候都很热情，说他也说喜欢我，让我一起喝酒，别走，但平时完全不联系。啥意思？上周六晚给他发个自拍，问他出来玩吗？结果得到的是已读不回。请问我要怎么做让自己不难过？要取消关注他吗？会不会显得很在乎？下次要是又在 ins 遇到了尴尬难过怎么办？CZR 碰上渣男了，你现在尴不尴尬？你的 ID 你的困扰都给你念出来了，你现在是不是已经尴尬了？ins 是啥？我的同事们可能已经休息了，我给你们谈一下。就这玩意儿，大家去了也未必都是碰到这种情况。ins 还是很好玩的。我们这个票呢是一个通票，6个夜店，每个夜店给你1杯酒啊，反正也有畅饮，肯定玩是肯定能玩得好，但是呢不要带着恋爱脑去啊，好好喝酒，好好玩就完事儿了。碰着觉得喜欢的呢，就约约，平时吃饭看看电影。如果这哥们只能在 ins 见到啊，合理怀疑是 ins 的销售，好吧？这地儿挺好玩的，这地儿呢11点去把那个手环，每家店的手环先换好，每家手环换好，你后面省得排队，你就后面就畅通无阻，每家店都进去玩，就很开心啊。这地儿很好玩啊。我们是在卖 ins 的通票的，这个大家能看到。未来90天的每一个周5、周6，你都可以用这个通票。好，我再回答你一下，请问我要怎么做让自己不难过？要取消关注他吗？会不会显得很在乎？什么叫取消关注？你俩连微信都没有吗？你俩是不是连微信都没有啊？巴油啊，是不是啊？巴油啊，又在 ins 遇到个尴尬难过怎么办？不要把这个人放在心上呀，他平时也不理你啊，你理他干什么？好吧，最后的券发掉。哎呦，羊腿热卖400袋啊，可以，大家那个券抢一抢。我们再念一个刚刚顺子的信，也给大家念了，就差不多了。ins 什么时候卖票？一直都有这个通票。这个通票呢，他们就是别处卖贵一点吧，我们这儿便宜一点，便宜个50块钱吧，反正就是那些店都可以，除了 K 的都可以玩，每家送杯酒。就上海的那个复兴公园里那栋楼啊。哦，我傻了，我脑子秀逗了，我先入为主了。我因为自己老在 ins 玩，我以为他是 CZL 是在 ins 遇到的喜欢男生，他应该是在那个 Instagram 遇到喜欢的男生，所以说周六晚上发个自拍，是这意思吧？不对吧？不是，他会又说下次要是又在 ins 遇到个尴尬难过，那还是我没给记错，应该还是那栋楼。你还是那栋楼，就是这栋楼，大家可以去看看，就是这种发生这种荒谬事情的地方，好玩的。哎呀，这个就不要放在心上了，你再去玩2次，蹦一蹦，喝酒，你就忘掉了，你也不会想到他的。4.5斤的番茄，20到30个。好吧，忘掉它，忘掉它，再买张票。
买张票，周六再去玩。你看你都已经，你看你也平时你也联系不上，你发个自拍不回，这哥们就是对吧？你何必呢？何必呢？还有一个啊，朋友蛋总理解错我的意思了，我不是说要回到过去的18岁，我是说把现在当成我18岁继续往后过会不会更好？哦，这可以啊，只要你别做太荒唐的事情。我不知道你现在几岁了，我不知道他啥意思。他不是说那个说想回到18岁，意思就是说能不能现在当成刚成年一样重新开始？那肯定是什么时候都可以了，注意安全就好了。学霸一般怎么看书？为什么他们看这么多书还看这么快？学不会的别学了，那些教你读书法的那些不要学，没用。会就会，不会就算了，没必要，也没有必要非得看那么多书，挺累的。我今年看书都不多了，我今年听很多课倒是，就是那个 B 站上有很多课很有意思，听听课嘛，睡得也很香。很多书也看不进去了。行 ，CZL 成功的卖出去了很多张我们这个 ins 乐园的超级通票，这还是好玩的啊！希望大家不要碰上这么离谱的事儿，但难免嘛，就是出来玩的人，他有的人他就是这样，估计也是个帅哥吧，这咋办呢？就是这样的，很正常啊，你别往心里去。好吧，原来 CZL 才是 ins 的销售。我们准备睡觉了吧？对，我们每次还要读一段书的，读一段书。我们今天就这样了，睡觉了。高三好焦虑，你还在这看直播，你还好焦虑。我看着你在这看直播，我都焦虑。高三你在这看什么直播？好焦虑，赶紧关了，睡觉去，看书去。我的天！准备休息，准备休息。今天就这样了。我找本书。我的同事们应该也是不行了。哎呀，他们还居然就兴奋了。他们说稍等，我们整理一下还有什么礼品今天抽掉。也不用吧，礼品也可以下次啊。我看你们确实也是累了，这个整理投稿都已经累了，那就算了，今天就这样吧。下次还是尽早吧，大家如果有就是尽早投这个蛋的小卖部，大家有什么问题就尽早投。我下次呢让同事们在播之前就整理个几十封这种，他们也不用很辛苦的熬夜，到时候我就可以有的念，是吧？就不用他们在这待着。你们就去这个蛋的小卖部投稿，就刚刚那些故事啊、问题啊，都去这么投稿就可以了。我们下次就，我就直接可以念，好吧？这个礼物要不就下次吧，我看大家也都困了，礼物就下次吧，也不用非得今天抽掉吧，就随机。以后反正我们这个电台是常态的嘛，就长期有这种读个信啊、聊个天啊这些事儿。所以呢，下次又读到什么好玩的信呐、有什么好玩的朋友啊，就随机送这些礼物呗。好呗，今天就这样了，不困咋整？睡吧，睡吧，读个啥书啊？随便读个书吧，读个啥？我看看你们都说啥。我们都答应了，这是个固定环节啊，每次结束是要读一段的。高树，百年孤独。
阿克泰。哎呀，我最近看了啥？哦，我最近看了《老人与海》，还是非常好。我《老人与海》随便挑一段。哎呀，《老人与海》还是太好了，好不好？但《老人与海》这种短剧吧，也确实有点难，不知道选哪段。不行，这个都太短，找个长点。百年孤独，百年孤独也可以，百年孤独找一段长一点。哎呀，我这都记太多笔记了。哦，天呐，百年孤独这种书不能这么看。我这就是翻容易看进去。其实很多朋友呢，应该都听过这个《百年孤独》那个著名的开头，但其实它开头后面有几段话是特别美的。我就那个开头我就念一下，你其实大家都知道那个开头那一句，但是它其实后面有那个反而更好啊，因为开头那个是有点云里雾里啊，就多年以后面对行星队，奥维里安诺·布恩迪亚上校将会回想起父亲带他去见识冰块的那个遥远的下午。这个呢被大家戏仿很多，但其实你只是不知道他在说什么。那后面他有一段描述是特别美的。那时的马孔多是一个20户人家的村落，泥巴和芦苇盖成的屋子沿河岸排开，湍急的河水清澈见底，河床里卵石洁白光滑，宛如史前巨蛋。世界新生伊始，许多事物还没有名字，提到的时候尚需用手指指点点。哎，这书不能看，一看今天又睡不成了，又得看书了，就这样吧。这个书如果没看过的话，你太幸福了。如果你还没有看过马尔克斯的话，你太幸福了。你有一个美丽的世界在前面等着你。好呗，今天就这样了，拜拜，朋友们，拜拜，早点休息。明天就不播了，明天应该是有事儿，后天吧，看看后天行不行。晚安。